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哥姐们，一人点个一下赞，一人点个十下、二十下赞，点的是双赞，是双赞，就一个赞抵两个赞，咱们点点赞，哥姐们，免费的赞赞给小昭点点，戳戳耳朵眼睛，一人点个十下、二十下赞。搭了个棚子在直播，我的天哪，这是户外，我上哪搭棚子啊？天天说我有啊，天天说我搭棚子，搭棚子，说我挣了多少钱啊？我的妈呀，你怎么来的这么早啊？我的老王，我的亲，咋才来？我已经被小黑粉黑了一分钟了，我的亲，我的亲咋才来？谢谢王大爷，我的妈，我刚开播，你怎么给我送这么多啊？真的是，我的天哪！不要给小昭送这么多了，不要给我送这么多了，不要送了，不要送了，不要送了，想你了，妹子，不要给我送了，大哥，我的天，我的妈呀，你给我刷这么多呀，哦，你们要喜欢小昭队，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广东第十五名了，我一上来就广东第十五名了，这太厉害了吧，这不要送了，别送了，别送了。别送了，刷兜里，刷兜里，别送了，别送了。哎呦，大爷，我都说不让你送了，你怎么还一直送啊，大爷？大爷，你怎么还一直给小昭送啊？啊？刷这里面，刷，我的天哪！别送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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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妈呀！我的天哪，这咋送这么多呀？我都蒙圈了，我刚开播。主要是我刚开播你就给我刷这么多，我的妈呀，广东第十名了，大爷别送了，我用伞，我用伞撑着，那伞一颗小心都漏不掉的，我的妈呀，大爷你别送了，大爷你这过分呐，大爷我一开播就给我送，这真的是，妹子昨天去哪了，我昨天没播，我昨天没播，没来北京看我，我昨天没直播，昨天休息了。哥姐们，你们给小昭送个心点赞哈，一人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的妈呀，给我刷这么多！哦哦，我的天哪，广东第七名啊！我一上来就广东第七名了，别送了，大爷，你咋不听呢你？你咋不听？刷这里边，刷伞里边，我接住。我的天哪，我的妈呀，大爷！我的天哪，你怎么给我刷这么多？开个玩笑，开玩笑，不要送了哈，不要送，你们就给小昭点个关注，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，一人点个十下、二十下赞。我的天哪，广东第五名了，我刚开播不到五分钟，广东第五名了。你们哥姐们，一人对着屏幕，一人点个十下、二十下赞，点赞是双赞，点赞双赞。对，一人点个十下、二十下赞，哥姐们，免费的小赞赞帮昭昭点一点。我的天哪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，咱们参与一下。妹子你真美丽，我的天哪，大爷你喜欢我啥？我给还不行吗？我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大爷你喜欢我什么呀？我给还不可以吗？我给还不行吗？你怎么这么喜欢我呀，大爷？感谢我卓爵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，哥姐们，咱们拆一下福袋，咱们拆一下福袋哈。哦，大爷上来把我整蒙圈了。春节快乐呀！嗯。哦，我的天哪！我的妈呀，不要给我送这么多了，感谢我卓爵，谢谢我大爷，感谢我的铁宝儿，咱们给我宝儿都点点关注哈。我的天哪，大爷想你了，我的妈呀，你想我你给我刷这么多啊，不要刷这么多了，我今天状态也不是很好，不要刷太多了哈，刷太多很多人都说小昭放牛本，小昭你套路大爷，大爷你要是再给我刷这么多，我真的是没有啊，我今天刚开播对不对，我都没开美颜，真漂亮，我不敢开美颜，我一开美颜他们就说我套路这个套路那个，把我说的我都不开美颜了，全占第五十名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厉害，对不对，大爷你要是再给我刷礼物，我卸妆了哈，我卸妆了，不要刷了，我刚开播就聊聊天吧，聊聊天，你们要洗白妆就给小昭送一颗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知道吗，哥姐们，对，因为点个十下、二十下赞，
我的天哪，全站第48名了。哥姐们，咱们把赞再往上面再点一点，哥姐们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。我的天哪，现在点赞只要你点一个赞就能翻2倍，哥姐们，现在是过年期间，可能是过完年来北京玩吧。哎呦，你不要老是让我去北京嘛，我去北京你欢迎欢迎马山哥啊，谢谢大哥送的5楼，我的天哪，我的天，怎么又给我送啊，你非要让我去北京找你，都快80了，你保证能不能控制住不拉我小手这一块的，能不能控制住啊，能不能控制一下，你让我去北京找你干什么呀，难道只是听曲这么简单吗，你拉不拉小手啊，别人都说我去北京你肯定要拉我小手，你拉吗，真实话，你们不要说小张你说话太露骨了，但是事实就这样，对不对，他给我刷这么多又让我去北京找他，只是让我看戏吗，我都现在我都有点怀疑到底让我去北京是干什么，他也不说，那你拉不拉手啊，你这一块拉手这一块能不能控制住，能控制住的话我可以考虑下去北京，如果说啊我刚去就想拉手，我上去就打，真的我上去就打啊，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啊给我刷这么多，可以控制但是太难，啊，哈哈，真的要控制一下，不控制下我上去就打手，真的，啊，哈哈，不要给我刷这么多了，慢点刷嘛，慢点刷，真的刷这么多我都激动我都害羞了，很多人说小张你太假了，为什么说我放牛妹小张假，是因为啊大爷给你刷礼物你这么激动干什么，哥哥姐们我一个月的零花钱才1000多一点点，你们说我怎么可能会不激动嘛，妹子你真漂亮，谢谢大爷，还有很多人说大爷给你刷多少礼物了，榜一大爷快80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来到我直播间里了，别放牛了来北京，他给我刷的是1辆3轮车是有了，3轮是有了，嗯，空调也有了吧，什么小3轮啊，什么小电瓶车是大爷给我刷出来，这个我是实话，对不对，大爷给我刷这么多，我放牛妹小张还说大爷才给我刷了一个什么贴纸，对不对，这怎么可能嘛，我的妈呀，大爷你给我刷这么多你想干啥呀，咱俩也不合适，你女儿对吧，你孙女外孙女都比我大，对不对，到时候我到你家里面是你女儿叫我小妈，我还是叫你女儿叫阿姨啊，对不对，这不太合适啊，真的不合适，我把你领回家对不对，我要你要跟我一辈儿，叫我爷爷叫爷爷，那我爷爷再叫你一声大哥，这不乱辈儿了吧，这不乱套了，这我说的是实话，这本来就是这个样子吧，以身相许，你们不要带节奏啊，哥姐们不要带节奏，我跟大爷真的是年龄差的有点大，真的是有点大这实话嘛，我领他回家对不对，我领他回家再怎么着再怎么大还是我对不对，还要叫我爷爷也要跟着一起叫爷爷吧，对不对，我爷爷也他爷爷要叫爸爸吧，对不对，那到时候我爷爷叫一声他大哥，他再回我一声回我爷爷一声爷爷，这不乱套了吗，各叫各的吗，难道这不合适，你们不要老是带节奏，真的是我的妈呀，现在是20000加的，是2000还是20000，是2000人还是20000人啊，全站第36名，我刚开播还不到10分钟啊，你已经是几万人名人了，我不是大主播啊，我只是个小主播，我只是个小女孩，你们对着屏幕哥姐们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我给大家发一个福赞，我看点赞是多少，点赞是19万，哥姐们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冲个100万点赞，哥姐们冲100万点赞，我给大家洗脸卸妆，得对着屏幕也戳一下，给昭昭一点关注哈，是我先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小昭大礼物，我的妈呀，哥姐们我一开播就给我送大礼物，我真的有点受不了啊，心有点慌，真的，大爷你要是再给我刷礼物肯定就我就晕过去了，为什么，我一个月零花钱才1000多一点点，对不对，你给我刷这么多，把我几个月的零花钱都刷出来了，这是实话，我不撒谎，谢谢红豆红哥送的5楼，感谢，我的天，我的天，这什么情况，哥姐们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我的灯牌叫火焰商，你们加一加哈，参与一下我的妈呀，这么多人给我点赞，现在点赞都25万了，我的天，这么快，我真的是大主播吗，但是我在我印象里面我真的不是大主播，很多人都说小昭你是个大主播，每天挣很多钱吧，应该，哥姐们我真的没有挣很多钱，
十万也没有，什么千万啊，什么百万更是没有。你们不要听别人瞎说，我怎么可能挣这么多钱，对不对？我要是挣这么多钱，我早就火了。我只是个小女孩，小主播，我只是想在抖音上混口饭吃而已，也没有想过做什么大主播，对不对？你们不要说小赵是大主播，马上把我成大主播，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啊，我是大主播还是小主播？反正，我是一个月涨粉涨了多少？我三个月多月涨粉涨了50多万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你们口中说的大主播，但是我觉得大主播都是，粉丝几百万、几千万的多得很，我不是大主播啊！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，大爷，你怎么给我刷这么多？我的妈呀！我真的有点激动，说不激动这是假的，想看你又不能见你。哎呦！我的妈呀！谢谢传说送的，爱你，谢谢传说。谢谢我大爷送的曲奇回家，喝口水压压惊。我真的是想在抖音上只是混口饭吃而已，有个零花钱就可以。我也没想到有一天，我的妈呀，会有这么多人支持我，这是我真的没想到。哎，我对于直播间里有多少人，我真的是没概念啊，知道吗，哥姐们？我真的也没有像你们说的有团队什么之类的，你们看你们又不在我旁边，我旁边又没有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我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对不对？就是对着手机聊天吗？这有什么呀？很多人都说我有团队，没有团队，因为是我对于直播间里有多少人是没有概念，知道吗？哥姐们，我的天哪，我的天，我的妈呀！这是什么情况？我不敢看屏幕了，哥姐们，我不敢看公屏了，我真的不敢看公屏了。妹子，正能量妹子，我喜欢你。咱俩差的年龄有点大，你喜欢我什么呀？你是要娶我还是什么呀？你要是不想娶我，想跟我谈恋爱，那都是耍流氓。你是想娶我还是什么呀？要是想娶我的话，咱俩对不对？那怎么相处呢？是你女儿叫我小妈，我还是叫你女儿叫阿姨啊，对不对？怎么相处吗？你是单纯的想跟我谈个恋爱啥的？那别人都说不以结婚为目的的都是耍流氓。哎呦，你们不要这样说嘛，这真的是实话吗？本来就是这个样子吧。谢谢点点，我的妈呀，我的天哪，怎么又给我刷了？不要刷这么多了，真的不要刷这么多了。我的妈呀，你把我刷到了全站第几名了？全站，我的妈呀，全站第33名。我刚开播才十几分钟，你把我刷到了这么高人气，我的天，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，还竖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对，一人点个关注，竖个小心。哥姐们来，咱们对着公屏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。我的火焰山的所有哥姐们，我给大家再发个福袋哈，我给大家再发一个，咱们参与一下，也给小赵点点赞，一人点个赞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点赞是双倍的。现在不点吃亏了，哥姐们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哈，咱们给挂红包的也点一点关注哈。哎呦，你们不要老是这样去说嘛，老是嫌我这嫌我那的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大爷，你不要给我刷这么多，你再给我刷这么多，很多人都老是黑我，真的，老是黑我，老是说啊，小赵你太套路了，你不真诚。哥姐们，你们看我一点美颜都没有开，我还不真诚吗？对不对？我还不真诚呀？那什么样才是真诚嘛？哎呦。那大爷，我怎么做你才不喜欢我？我改还不行吧？我改还不行吧？那大爷喜欢我，我有什么招啊？我也没有招啊。问题是你们这些年轻人也不喜欢我呀。哎呦，老是说这种话干什么嘞？啊，大爷就是大爷，
可这可不咋地。哎，好热呀，这怎么这么热？大爷给我刷这么多，把我刷真的刷出汗了，这怎么这么热？我的天哪！大爷已经给我刷了4.1万，咱们给我钱宝上、啊、都点点关注哈。哎呦，大爷喜欢你是好事，但是他喜欢我很久了，一直给我刷礼物，每次不见到我直播就急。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，哥姐们，你这是在摄影棚吧？我怎么会是在摄影棚吗？这是真背景啊！老是说我是假的，我哪里是假的吧？谢谢谢谢你们给我点的所有赞，谢谢你们！我现在新农村妹子。哎，大爷不要给我刷了，这兜在这儿，都在这儿，找好兜，大爷！哎呀，不要刷了，不要刷了，不要刷了，大爷，真的不要刷了，再刷就见外了哈，大爷，不要刷了嘛，真的是。套路太深，我哪有套路呀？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我的灯牌叫火焰山哥姐们，我给大家发了个福袋哈，咱们参与一下福袋。哦，你们就给小昭送一颗小心就可以了。我现在音浪已经挺，我对我来说已经很高了。你们就给小昭送一个小心，点点赞，点个免费的关注就可以了，做一些免费的东西我就特别开心了。因为我一刚开播音浪，对于我来说真的是挺高的了，真的，这是实话。打 PK 吧，我不 PK， 我不 PK 啊，哥哥姐姐们，我不 PK， 我就快下播的时候才 P 个1.28，这是实话。有贵人，大爷就是我的贵人吧，应该真的，我从来没想到有一天我这个号，很多人都说啊，小昭你是怎么做的？就是大几千人，小的时候也有大几千人，多的时候有10000+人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也不知道，说实话，我就是播这个号播了3个多月，就涨粉涨了50多万，全部是直播粉，我也很莫名其妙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是实话吗？回流。我可以发誓，我榜上的每个哥哥姐们全部是真实的票，没有一个回流。要是有回流的话，对不对？我咔嚓掉，我哪有嘛？我现在连抖音上面的规则我都不太清楚，我还回什么流啊？对不对？现在我都不知道，现在抖音人气怎么这么低啊？好多人的人气都没有以前高，这是为什么呀？我都不知道，你们还说我是回流，我有什么好回流的嘛？哎，老是这样讲这样的话。广东第三名了，这么厉害啊！我的妈呀，直播间里有1900个哥姐们，我广东第几名了？我不知道，没有概念，我刚睡醒，真的迷迷瞪瞪的起来直播了。不要刷太多了，不要刷太多了哈。你天天就这一套衣服吗？是，我就这一套，我喜欢穿这一套，真的。你们说我穿的服，这哪是制服嘛？对不对？哎呦，老是讲这样的话，什么话都有。我的天哪！不要给小赵刷这么多了，不要刷这么多了，刷的我妹子做你自己，但是我一做我自己，谁说之前老头事儿少，老头有低保的，对不对？你找个老头，老头事还多，对不对？之前喜欢我的哥姐吧，对不对？现在老头喜欢我40、20、30、50、60的岁的哥哥。不对，阿姨姐姐们都拿我当成竞争对手，对不对？要是年轻人喜欢我啊，20、30，把我当成竞争对手。现在觉得，哎，大爷都80岁了，我今年才50，才40，才60，对不对？那大爷还比我大20岁呢，我是不是也有可能就这样把我也当成竞争对手去吃我醋？我太难了，老头谁说事儿少？老头事儿一点都不少，这是我总结出来的经验，知道吗？把我捧红，我没有红呀，我在你们直播间里，不对，我在你们心目中是个大主播嘛，但是我没有觉得我是个大主播，
我的天，你快60万粉丝了，几万人看我，是吗？我真是，但是我真没什么概念嘛。你们看我又不太会说话，对不对？我又不会说话，我又没有文化，又不会才艺，怎么会是大主播呢？别听个别人瞎说。我的天哪，大爷，你不要，我的妈，你怎么给我刷这么多？你再给我刷这么多，我卸妆了哈，我今天化了点妆。现在点赞是47万，哥姐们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点个100万，我给大家卸妆。现在点赞是双赞，一人点一个赞就会翻成两倍，哥姐们翻两倍。我的天哪，假客气，不要刷了，大爷都在这，不要刷了。说实话，那大爷给我刷了，我肯定会开心，开心对不对？那有点不好意思，这实话，给我刷这么多，你们给我点个关注哈，点个关注，说个谢，点赞，几万人看你，你的言行举止很重要，是吗？哈哈，哈哈，做个正能量人啊，那我是不是也不能吐痰什么之类的呀？是不是这个样子呀？大爷给你刷华子，你们要不相信，我给你们证明一下，我不管怎么做，大爷都喜欢我，不管你是吐个痰还是擤个鼻涕。没办法，我实在是没招，哥姐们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大爷是真心喜欢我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哈，加加我的灯牌。今天没吃饭，有点饿。谢谢谢谢冰魂送的舞龙，我的天啊！不行，下次每次直个播，每次下播跟饿的跟狼狗一样，就不能这样说，饿的反正就很饿，没吃饭。我的天哪，大爷，你喜欢我，你喜欢我跟你在一起，那个四合院说能写我名不能啊？别到时候只有个住的权利，对不对？到时候那房子也不是我的呀，那我有什么，我去找你有什么用啊？对不对？我要是跟你在一起，虽然说住你那个四合院，但是你那个四合院又不写我的名字，我只是有个住的权利，对不对？你哪天看我不顺眼了，是不是直接把我撵走？对不对？不行，你我要去找你也不是不可以，你把你四合院分我一半，分我一半。没有，不要，你们不要带节奏啊，不要带节奏，我只是开个玩笑，我也不可能去北京的，知道吧？我也不可能去的。哎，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老是说这样的话。哎，大爷让你给他生个儿子，我的妈呀，他都80了，我给他生儿子，他儿子20岁，他都90了。这太大了，这太大了，这。要不然这样吧，大爷先欠着，等下辈子我再跟你续前缘吧，行不行啊？对不对？你要提前比我走的就是啊早的话，你到时候你就说啊，小昭欠我的，咱们到下辈子来年再续，行不行？啊？这辈子你只为我付出啊，没有不图回报，但是下辈子我给你当牛做马，这样行不行啊？这样也不行，妹子给你火箭，为什么给我火箭啊？先别给我火箭，这样行不行？点赞到100万，点赞到100万的话，我给大家，谢谢大叔啊，我是属兔的大叔，每次都是我兔子，谢谢你。你为什么给我火箭呀、啊？点赞100万，我给大家卸妆，给大家卸完妆，你还是要给我火箭的话。那你们就不要再说我了，好不好？你们就不要再黑我了，行不行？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点赞会翻倍，免费的赞赞，帮小赵点赞，点一点，我觉得是免费的，对。哦，谢谢大叔收的兔子，大爷可以再活50年，那我再活50年都成精了呀！哈哈哈。80加50等于多少？那不成精了？那不就成精了？哎，别这样说，别这样说啊！给你舅给我火箭，你干什么？
大爷，你别激动，你怎么啊？我的妈呀！我的天哪！我的天，这什么情况？我的天！感谢我大爷给的火箭，我的妈！这是什么情况？自从我太爷给我托完梦，我一路顺啊，哥姐们。为什么前两天我不是老是哭吗？很多人都老是黑我。当天晚上我就梦见我太爷爷，我说太爷爷，我说很多人黑我怎么办？太爷爷说你们不要跟小黑粉去犟嘴，对不对？不要老是去犟嘴，我说那怎么办？他说你要去感化这些小黑粉，我太爷爷托梦给我说的，啊，要感化他们。我说那感化不了怎么办？我太爷说交给我，我把好的给你留下，那坏的什么小黑粉就交给我。自从那一晚，我的直播间里好的都留下了，真的，我实在是感化不了，就交给我太爷爷。所以说我会这么开心，我现在也一点都不生气。我王老头就是我。我太爷爷给我留下来的好的，真的，我的天哪，我真的是没招了，给我刷这么多，哎呦，我的妈呀，啊，你们给我送个小心点再吧，哥姐们，不要送大礼物了，我的妈呀，公屏上面的大礼物，我不知道怎么办才好了，我真的有点激动啊，你们就给小哲点个送一颗小心点赞就可以，对不对？给小哲点个关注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我看现在点赞是多少了，现在点赞是60万，哥姐们来对着公屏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我的火焰山的所有哥姐们，粉丝团的哥姐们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帮小哲破个100万点赞，哥姐们先。我的妈呀，榜一给我刷多少了，你们想不想知道？他给我刷了是6.1万，6.1万是多少啊？6.1万，是多少嘞？妹子来北京带你去看看。我的妈呀！我的天哪！怎么给我刷这么多啊？真的是，怎么刷这么多啊？不要刷这么多了，不要刷这么多了！你们喜欢小哲就给小哲送颗小心点赞吧。哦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怎么这么多人给我刷礼物啊？这真的是。啊！我真的，哥姐们，你们加我的粉丝团，我是个潜力股，这真的，我真的是个潜力股。你们看我3个多月涨粉都涨了50多万，对不对？你们不要老是黑我，我是潜力股，对不对？到时候咱们，到时候啊，我是成为一个大主播了，到时候我去走那个什么抖音官方什么红毯，对不对？都是自家人了，对不对？咱们都是一家人了，这多好呀！你们老是说我这说我那的。大爷给我刷一辆三轮车是有，三轮车我家三轮车刷出来了，空调也刷出来了，冰箱刷出来了吗？冰箱好像也刷出来了，就这么多哈，是不是？反正车什么是我们是有了，是有了。你们给小哲点个关注哈，一人点个关注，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对免费的赞赞点一点，我就特别开心了。你们老是给我收大礼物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了，真的，我又没有什么才艺，对不对？我也不会才艺，唉，我也不是大主播，刷双人床刷出来没有？你这话就格局就小了，大爷刷这么多，怎么可能一个双人床没有了？四人床也有了，大圆床也都是有了。谢谢华仔送我的妈！谢谢送的是掌上明珠吗？感谢我力哥送的舞龙，
感谢我家力哥。我的妈呀，大爷给我刷这么多，刷的我都坐不那儿了，我都非得刷，我要蹲着咳咳咳去打 PK， 我不打，我到快下播的时候才打。我的天哪，我真的也不是大主播，我也没有挣很多钱。我看我现在音浪是多少，我现在音浪是音浪是个十百千万，我不说，我是说多说少的，你们肯定会说我。我要是说多的话，好啊，你不是小主播，你还刷这么多，肯定套路不少，对不对？我要是说少了，我直播间里现在快两万加，对不对？现在两万加，我要是太少的话，你们又说，哎，直播间里这么高人气，音浪这么少啊，我啥也不是，我不敢说啊，哥姐们，我不敢说。看他年纪不大，是个老油条了。我全家都没有心眼儿，对不对？我全家，你们不信去村头去打听一下。我的天哪！大爷，你给我怎么一直给我刷呀？你们给一人给小赵一人点个十下二十下赞，点赞是翻倍的，哥姐们，点一下赞就会变成两个赞。对，免费的赞赞可以帮小赵点点，哥姐们一人点个十下二十下赞五十下。一百下，喜欢我的哥姐们点点哈！我的妈呀，马上快一百万点赞了，这么厉害！我的妈呀，这么厉害吗？广东第三名了！我的妈呀，咱们直播间里广东第三名，全站第二十九名了！我真的是大主播吗？但是我印象里面，我觉得我真的不是大主播啊！我直播我从来没有向任何人去炫耀，甚至我的亲朋好友啊，他们我都从来没有刷给他们说到。都没有说过，都是他们自己刷到我的。因为我觉得，我直播怎么说呢？我从来不是大主播，我也没有说啊，我有几十万粉丝，我又到处去炫耀，我没有，我也没有。在你们印象里，可能我是个什么大主播，但是我谢谢，希望你幸福，送的掌上明珠吧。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我的礼物展馆今天刚开播，给我点亮了这么多了，已经点亮这么多了，真的。等会儿大爷的爸不对，等会儿大爷的儿子要过来找我。大爷没儿子，只有一个女儿，只有个女儿。要打也是打他，打我干啥？你给我刷这么多，很多人说打榜一大爷，你都八十岁了，被你女儿知道，你女儿不打你吗？大爷说，大爷也不知道，大爷说不敢打他，他女儿不敢打他。那我也是没招了吧，对不对？老头四十，他这个号是四十四级，那个号给我刷了四十三级，我也不知道，你们算吗？我也不知道给我一共刷了多少了。我的妈呀，大爷的拆迁款快刷完了吗？大爷，你说实话，当着直播间里都是自家人，你说实话，你四合院你给我刷了几面墙过出来了？你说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是刷的太多了，到时候没有地方住。哎呀，那就不要给小昭刷了，对不对？你要说这是你的零花钱，那你就给小昭啊开心娱乐一下，对不对？我当然也是不介意的。如果说啊跑，如果说他把四合院都刷给我了，我肯定不让他刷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到时候去我家去找我了，说小昭啊，你养我吧。我说好嘞，大爷，去敬老院吧。对，这不太好，这不太好。两个号八十多级，不知道啊。你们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一人竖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一人点个十下二十下赞。我喝口水，我喝口水。要不说你们格局小了，哥姐们，对不对？大爷，大爷都知道我是个潜力股，我三个多月涨粉涨了五十多万，对不对？我是个潜力股，你们要押宝押我身上，到时候咱们去抖音现场，知道吗？到时候咱们都是自家人，这实话。你们都格局太小了，老是说我这说我那，你们没发现，你们没有发现我特别有辨识度吗？对不对？不管你们是讨厌我放牛妹小昭也好，还是喜欢也好，谢谢我力哥，谢谢我家力哥，我的天哪，对不对？但是第一次你们可能不关注我，但是第二次刷到我，是不是
哦，原来还是那个放牛妹，是不是对我印象特别深刻？一个主播如果说印象都不深刻的话，那也不太行，知道吧？首先我第一步是不是做到了？第二步的话，对不对？这么有潜质，对不对？你们要押宝押我上，加加我的粉丝团，哥姐们，一人加个我的粉丝团，知道吗？押宝押我身上，押我身上，押我身上，押我身上。谢谢无怨无悔哥送的群里回家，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大爷不会又去给我充钱了吧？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会玩充钱的，真的是。咱们给送礼物的哥姐们也都点点关注啊！你们要喜欢小昭就给小昭送个小心点赞，一人点个10加20加赞，我就特别开心。我的妈呀，点赞马上100万了，这么厉害啊！我真的是大主播吗？我从来没有说我是大主播，我不没有概念。你们要不相信的话，我跟大爷是不可能的，真的。待会儿我不信，我给我妈打电话。我妈，欢迎我哆啦 A 梦哥。我妈也不会同意的，这是实话吗？我从来没有学套路，我就对不对？我从来不靠颜值吃饭，我要是靠颜值吃饭。欢迎我的亲，你咋才来？我的亲，我的天，他去充钱了，他去充钱了，这又给我刷了。大爷，你是不是去充钱了？我的妈呀！谢谢无怨无悔，妹子，你要发扬淳朴美丽。对，你不要给我刷这么多了，大爷，你为什么给我刷这么多？是不可能的，不相信我现场给我妈打电话，我妈也不会同意的。咱俩在一起的，你比我爷都大，我爷爷见了你都要叫你一声哥。几万人在看我直播，我没概念啊，我真没概念，我就是唠唠嗑，也不骂人，也不说什么话。就唠唠嗑嘛，我没什么概念，直播间里有多少人？大爷，你死了这条心吗？你要不相信，很多人说放牛妹小昭，你这不是纯纯套路大爷吗？对不对？你已经是大网红了，别听一些人，我不知道，真的是。你要不相信，我就跟我妈打个电话，这真的，我让大爷死了这条心。点赞，我看点赞是多少？点赞200万，我给我妈打个电话。点赞是双赞，只要点50万赞就会翻一倍，就会变成100万。这实话，我喜欢你，但我比较老了。我不是嫌弃你老，大爷，主要是你，我怎么介绍你嘛？你女儿，你外孙女都比我大，对不对？我要领你外孙女去我家的时候，别人都说小昭，你领个小姐妹回来了，对不对？我说不是小姐妹，那是我孙女，不把人给吓死了，对不对？再说我跟你女儿怎么相处啊？你女儿是她是不是要叫我小妈呀？我们河南那边就是很尊重文化的，不管你多小，只要你辈分长，就必须要喊，这是实话吗？对不对？你女儿怎么喊啊？我跟你女儿怎么相处啊？我叫你女儿叫阿姨，她叫我叫小妈，还是我们俩各叫各的？还说她叫我小妈，这不是不是啊，哥姐们，这不乱套了这？你女儿比我妈肯定还大一点。他叫我小妈，我说，哎呀，这不尴尬吗？这下辈子吧，要不然大爷，等到你提前比我去的早，到时候你就跟他们说，你说小昭欠我的，让我来世再续吧，行不行？这辈子你对我好，下辈子我再还给你当牛做马，行不行？你是修的无车系美丽的象征，但是也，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怎么一直给我刷这么多啊？我这辈子报答不了你了，下辈子吧，记上账行不行？我记上账，下辈子再还。啊！我的天哪！我叫他女儿叫闺女啊，他叫我小妈，我叫他闺女啊，这样行不行啊？发挥我的能力，让更多人看到新农，你字儿都打不明白，是不是新农村啊？是不是啊？你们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点个关注，一人送个小心点赞，一点个10加20加赞哈。新农村的美丽，点赞200万，我给我妈打电话，我妈也不会让我找个这么大的大女婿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谢谢大爷，谢，要不要我当孙女吧？咱们俩当孙女相处吧，行不行啊？大爷真的喜欢你，但相逢恨晚，记账记账，等到你比我走得早，对不对？到时候你去，你就说记上账，我下辈子来年做马，来做牛做马报答给你，不行吗？这辈子无缘没关系，你先对我好，下辈子再还不就好了？你哥姐们，你们觉得行不行？觉得行的话就扣个一，就觉得我下辈子再还大爷的扣个一。如果说，
如果说让我这辈子就要偿还给大爷叔二，我看有多少人，我看有多少人让我怎么做。我哥姐们，我真的是一个小女孩，面对一个这么大的追求者，我实在是没招啊，真的话是实话。你们教教我，到底是这辈子还给他，还是说下辈子再还给他？啊，怎么这么多人扣二啊？我这辈子要偿还给他呀，下辈子不行吗？筛账不行吗？赊账不行吗？大爷打字骂啊，这辈子还呀，这辈子还怎么办啊？80岁还能生小孩吗？对不对？还能生吗？这辈子就还给他。那他非要让我去北京找他呀，哥姐们，你们给小赵送个心心点赞哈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。他说让我这辈子就去找他，找他。我说大爷，你让我去北京找你干什么呀？他说去看个戏。我说拉手这一块的能不能控制住？不拉我小手，能不能控制住？大爷，你说实话，就是我要去北京找你，手这一块的能不能控制住不拉？你说嘛，都是自家人，别害羞嘛，对不对？别害羞，你拉不拉手啊你？我的天哪，你不要一直刷嘛，你就聊聊天嘛，不要一直刷礼物了，就聊聊天嘛。老是害羞，别害羞，都是自家人，对不对？我对直播间的有多少人没什么概念，我老伴儿也是农村的，你我要去北京找你，你想不想拉我小手？对不对？能不能控制住拉手这一块的？大爷可能需要我扶着。你走路内不内八？大爷，你走路是内八还是外八？很善良美丽，你走路需要人扶不需要啊？他上次说他有疮，他有痔疮，不知道割了没有。他是说老了不用割，但是我觉得，哎呦，年龄太大了，我不喜欢这样，这样我就觉得有点说不过去了，不合适，我不喜欢这样的。我老伴已经回去了，但依旧爱他。谢谢大爷，你就说话你都不理啊，大爷。你老是沉浸在给我刷礼物，别刷了嘛，你就聊唠唠嗑嘛，直播间里都是自家人，对不对？你说实话，我要去北京，这手这块的能不能控制住不拉手？能不能控制住？他不说话，那不说话肯定控制不住，那控制不住，你真的很像他，非常像。那他说我像他老伴，那我去的话，那不拉手就更那啥了，我不能去啊。特别笑人一下去。你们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小心点赞哈，一人送个小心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哈，哥姐们，能不能控制住啊？点赞到200万，我给我妈打电话，对不对？我给我妈打电话，我让你们死了这条心，是不可能的，我妈不会同意的呀。谢谢无怨无悔哥送的娶你回家，对，你们就给小赵送个心点赞，点赞是翻倍，现在点一个赞翻2倍，哥姐们。我玩抖音这个号3个多月了，几万粉丝看你是个公众人物了，我没概念啊，我只知道我，只知道不骂人，就是好好聊天就可以了，我没有概念。直播间里快4000人了，你要代表正能量哦。点赞200万，我跟我妈打电话，我妈不会同意的。我要是想套路大爷的话，我就肯定会说什么。我说大爷，咱俩就是前世注定的缘分，对不对？我怎么可能会给我妈打电话让她死了这条心啊？几万人看你什么概念？不知道什么概念？我不晓得呀。我给大家发了个福袋，哥姐们，咱们参与一下福袋。开场演唱会了，妹子。他老是给我刷礼物。我的天！我的天哪，怎么又给我刷啊？怎么又给我刷礼物啊？你们就给小赵点一个关注，对，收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你要推广新农村的美丽。你说了很多次了，谢谢低调。嗯，现在点赞是多少？我看一下。点赞，我的妈呀，这么快都100多万了。点赞到200万，我给我妈打电话，我说我妈，我给你找了一个老女婿，我给你找了个大女婿。我妈肯定不会同意，你们信不信？我妈不同意的扣个一，我妈同意的扣个二，我妈真的不会同意的，真的不相信。我给我妈打的，哇，天啦！大爷，你喝口水，冷静一下，看看还想不想刷？你听我的，大爷，你喝口水，深呼吸，吸气一下，对不对？你做完我这套流程，看看还想不想刷礼物？还想不想刷？谢谢杨洋说的兔子，还想不想刷？对不对？你吸气呼吸，还想刷吗？
看看还想不想刷？还想刷吗？别刷了，别刷了，你们都别刷了。大爷不差钱，你说实话嘛，他老是不说。你把你四合院刷了多少给我啊？他老是不说啊，哥姐们，那万一把四合院四面墙都刷给我，到时候掀房顶盖怎么办？啊，四面墙刷完了，到时候直接掀盖了，掀房顶盖给我刷了，那怎么办？你说实话，你刷了多少给我嘛？刷太多就不要刷了。大爷逛抖音这么久，就你是真实的，啊，是真实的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很多人说我这说我那，我就把美颜给关了。我就反正就是这样吧。你们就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一人点个关注，竖个心，点点赞就可以了。一点个十下二十下赞，现在点一下赞翻二十倍，不对，点一下赞翻两倍，点二十赞翻四十赞，就那种。你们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说个新点赞就特别开心了。你们老是给我刷这礼物，咱们小心清波屏吧，哥姐们。没美颜开直播才是真实。我想开美颜，但是我一开美颜，别人老说我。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我真不知道怎么办，点赞点一千了，哦，谢谢谢谢水风哥，谢谢我水风哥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我的灯牌叫火焰山哈。逛抖音这么久，就看我最美丽。你控制一下，大爷，我的妈呀，直播间里四千加了，我的天哪，大爷你干什么呀？不要刷这么多了哈，你们就给小昭点一个免费的赞赞。我就特别开心，送一颗一毛钱一颗小心，我就特别开心了。真的，给我刷这么多，我不知道怎么办了。你们老是说小昭你是个大网红，是肯定挣很多钱吧？我没有挣很多啊，哥姐们，我只是播抖音这个号播了三个多月而已。给你球，给我球，给我球棒！我的妈呀，怎么又开始给我球棒了？刚刚不是已经来过了吗？祝你一飞冲天哦！啊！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谢无怨无悔哥，我的妈，怎么又给我球棒了这？哦，怎么办？欢迎自然灰灰，我的天哪！怎么办？你来北京吧，怎么又给我一个球棒啊？感谢大爷，你去找大爷吧，他年龄太大。你们不相信，点赞到200万，我给我妈打电话，我妈不同意啊。我妈要知道我找了一个比我爷都大的，我妈肯定要打我的，对不对？我领他去我们村头，那别人都说，哎，小昭你领回来个大爷过来啊。我说正好凑个象棋吧，给我们正好凑个象棋啥的。我说大爷那不是你的，那是我的，对不对？我爷爷都说啊，你怎么领了一个我大哥回来啊？啊，我爷爷说不是你大哥，那是我老 baby， 那是我老公。我爷爷肯定要打我，真的。我虽然说我爷爷现在啊有点身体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我爷爷拐杖都不要，都能撵我二里地去打我，这实话啊。我说话可能是比较粗鲁，比较土，我没有什么文化，但确实是这样。来北京给你看看我老伴过去的美丽。我的天哪！大爷你会疼人不？听说年龄大都会疼人啊，你会不会疼人啊？大爷人老心不老。大爷我要是跟你在一起，我肯定会偷，我肯定会整会偷腥了，这是实话。这本来就是实话嘛，有什么不敢说的？我至少我敢说啊。你老是让我跟你在一起，我不敢保证我这一辈子只爱你一个人。我很疼女人的，特别是我女儿。你是把我当成孙女疼还是当成什么疼啊？这咱们关系有点微妙啊。这我老伴儿当成我把我当成你老伴儿一样的疼啊。有时候我拉个小手啥的，是不是你不拉手只当孙女行不行啊？就不拉手这一块能不能行啊？我爱我老伴儿一辈子，你把我当成你老伴儿疼啊，孙女行不行？哎，你当我当你当孙女吧，哥姐们，这样行不行？你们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一人说个心点赞。大爷每次我要去北京想拉我小手的话，我就那样，我就说
我就说爷爷，那大爷就心里面就有那个啥，就不敢拉我小手了，这实话，对不对？我要是老是说，我说王大爷，他肯定，我叫他爷爷，他就不敢对我有什么非分之想了，是不是啊？我叫你叫爷爷吧。我的妈呀！怎么一直给我刷，仿佛看到我老范。我的天哪！哦天哪！直播间里我4000加啊，真的是，你们就给小昭点个免费的关注，还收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的妈妈呀！点赞到200万，我给我妈打电话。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哈，最好也不要点吧。点完我跟我妈怎么说呀？我也想过认你做孙女，认我做孙女吧，对不对？这多好啊！就是我是河南人哈，就是当我认孙女算了。你老是想拉我手这一块的，我怎么？你说实话，你把你4个月刷多少给我啊？他都不讲的，他。哥姐们，咱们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。我看看直播间里4000加能点多少万赞，我的天哪，能点多少？都是小钱。虽然说我现在直播间人气可能这个点是我可能是最多的，但是我真的没什么概念。大爷最不缺的东西就是钱啊，这太厉害了吧，这太厉害了吧，这是。你们给小昭点个关注，对，一人收个小心就可以了哈，不要收大礼物，收大礼物也都破费了。哎呦，已知天命，钱没什么用，但是我这辈子我还年轻，我只想让你对我好，我下辈子再还你，行不行？我的天哪！直播间快4000加，这是实话。咱们给个钱宝榜上都点一点关注哈，钱宝赛都点一点关注哈。我的妈呀！我看我现在音浪是多少了？我现在音浪，我喜欢看你美丽的样子。不要刷了，大爷，你歇会儿吧。真的，真的不要刷这么多了，歇会儿吧。真的歇会儿吧，聊聊天吧，唠唠嗑。你是长个什么样？你是身体有没有什么疮啊，什么之类的？就聊聊天嘛。你是长得是胖的还是瘦的，还是高的还是怎么样怎么样的呀？我们都不了解你，对不对？就唠唠嗑嘛，都是自家人。你老是一顿刷，别刷了，别刷了。你刷的我妈看了都要一愣，这是实话。我奶奶，我要把你领回家，我奶奶都想打你主意。都想把你介绍给她闺蜜，这是。别这样，低保都刷给我了，我不知道啊，不知道。你们给小昭点一个关注，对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现在涨粉涨多少了？我没有什么概念，广东第7名了。我直播3个多月了，这个号涨粉50多万，我也很莫名其妙，这真的，我也很莫名其妙。你们就给小昭点个关注，现在涨粉涨多少了？我看一下。嗯，从56.几啊，我忘了，我忘记了。今天涨了快10000。对，你们给小昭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我看直播间里4000，我看能点多少赞。我的妈呀，我真是大网红吗？如果说能瞬间点到200，我就承认我是个大网红吧。如果说没有的话，我还是个小网红，这实话。大爷喜欢我，我也不知道他喜欢我什么样。大爷刷了10000，是啊，大爷给我刷了9.9万，是多少来着？我不知道啊，没什么概念呢，我没概念呀，这是实话呀。我长得也不好看呀，我从来没说我靠，
我靠颜值吃饭，我要是靠颜值吃饭，对不对？我早就开美颜了，对不对？谁不喜欢开美颜？但是你们都老是说，哎，你不开美颜，不对，开美颜是假的什么之类的，我就给关掉了。我虽然说我是不是很好看，我承认，但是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你们才会满意，真的。妹子，你明明可以靠脸吃饭，我靠脸，我能靠脸吃饭吗？但是我觉得我长得不是很好看，我很自卑的，我真的很自卑的一个女孩。我的妈呀，大爷，你歇会儿吧，不要给小赵送了，已经送很多了，已经送了10.2万了，10.2万是多少啊？非常靠实力。你们觉得我是个潜力股的话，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心，点点赞，加加我的灯牌。你们给我做一些小的呀，免费的赞，我是很开心。你给我刷这么多，我真的是有点慌。怎么又来个流鼻血的大爷？怎么又来了流鼻血的？我的妈呀，我涨粉涨一万了，我三个多月涨了50多万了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。我真的不晓得啊。点赞到200万，我的妈呀，这么快都200万了！哥姐们，你们押宝押我身上吧，押宝押我身上，押我身上，我指定有一天肯定行啊！到时候咱们对不对？我到去抖音现场，到时候这多好啊！几万人看你播，你已经是潜力大王。大王是什么鬼？这大王是什么鬼？说你想说是大网红是不是？对，押宝押我身上，哥姐们，一人加个我的灯牌，哥姐们，加加我的灯牌，红了。我没概念，我真没什么概念。真是没什么概念，不要刷这么多了哈，不要刷这么多了，你得注意你的言行举止哦。你注意点就好了呀。怎么又来个这谁啊，怎么又来个老头呀、啊、榜三怎么又是个老头啊，无怨无悔，怎么又来了个大老头子？你们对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哦。这什么情况？我的天哪！不要刷了，不要刷了，真的不要刷了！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的妈呀，刷了我都心慌了，又来个芭比 Q。我要是前榜三都是大老头子就搞笑了，这真的是我都出名了，咱们直播间就出名了，哪有？真的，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直播间人气这么旺呀，我没概念，真的没什么概念哈。我就招老头，问题是你们这些年轻人也不稀罕我呀、啊，对不对？你们也不稀罕我。很多人用我的头像撩妹，谢谢谢谢，这谁送的？春节快乐呀！感谢刘哥送的新春快乐！我的天哪，我的妈呀，怎么一直给我刷礼物啊？你们？我是压你身上了，绝对是大网红。对你们压我宝，要是压我身上的话，加加我的灯牌啊，点点赞啥之类的，压我身上，压我宝，压我宝。我其实很正能量，我没什么概念。你看我又不太会说话，对不对？我小嘴又不能说，你们老是说我心耳朵什么之类的。你们也想不想？我爷爷一脚也踹不出一声来，我全家都是这样，真的。要再生一个没心眼的，我全家不都废了？我全家。对不对？心眼就有一个，对不对？全家都没心眼，就剩我一个有心眼的，这也不过分吧？这也不过分吧？有就有吧，这没招，这有心眼，你有啥法？你对不对？你有啥招？我直播间的人都说我有心眼，是我让大爷这么喜欢我。实话实说，对不对？那有点心眼，那有就有呗。我全家都没心眼的。那我也控制不了啊，那涨了有啥办法？你们说，你们就给小赵点一个关注啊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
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打电话，我真的要给我妈打电话。现在点赞是多少了？我的天哪，这么快，笑容美丽，我的天哪，大姨你不要给我刷了，不要刷了，怎么刷这么多呀，不要刷了。我的天爷哟，怎么一直给我刷？老头老外老头什么都来看你了，什么老头都来看我了。不要刷了，真的不要刷太多了，真的是你刷的太多了。200万了吗？200万点赞了吗？200万点赞了吗？我看一下，真的是，我要给我妈打电话，我妈是绝对不会同意的，我对不对？我的天呐，我的天呐，谢谢大爷，我真的要给我妈打电话，你们给我一个鼓励奖吧，给小昭送个小星星吧，我妈肯定会骂我的，我妈肯定会骂。哎，省得你们老是说我去套老头，对不对？我也为了证明我的清白，对不对？我真的要打呀！我妈。我打哈。我让大爷死了这条心，对不对？大爷以后再要给我刷，我也是没招了，我也是没办法了。喂妈，吃饭了吗？你那儿？哦，我没吃饭嘞，我就是不是多饿。哦。你不是老是说我不谈对象吗？我最近谈了个对象，啊，有个人追我，一直追我。我觉得还可以，挺成熟稳重的，比我爷爷都成熟稳重。天天都在吊着。唉，挺成熟稳重的，然后呢，就是年龄这一块啥的，就是很成熟稳重，对不对？我要是找个愣头青的，对不对？我爸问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对不对？我找的这个，对不对？跟我爷爷也能玩到一起去，跟我也能玩到一起去，跟我爸也能玩到一起去，这多好啊！你觉得这一点行不行啊？那咱光给那爷爷给那玩到一起去？哦，怎么能跟我爷爷玩到一起去？因为有共同语言呗。你问这话，能找一个，难道给他爷爷玩吗？我的意思是说，跟我爷爷也能玩到一起去，跟我爸也能玩到一起去，跟我也能说到一起去啊，知道吧？对不对？这多好啊！我要是找个小的话，就我爸问一句，就半天也说不出来一句，对不对？我找的这个挺好的，又成熟稳重，没有比我爷爷都成熟稳重，就是年龄有点大。年龄的话，就是小八十了这一块。那不愿意。但你怎么说不愿意呢？北京有四合院，你不愿意吗？你四合院不愿意，那么大八十嘞。我妈说都80了，这么大，你现在你听我说，你现在是不是也是几十岁，对不对？那大爷也是几十岁，我也是几十岁。几十了也不能找个80的啊，那谁啥不愿意啊？那几十岁找几十岁的有什么区别吗？对不对？那你也是几十岁的人，为什么要嫌弃大爷几十岁呢？对不对？我也是几十岁，那如果说我找个三位数的，对不对？你说我，那大家都是两位数，你说这话，你我妈太那什么了，我的天哪，她不愿意，对不对？他不愿意，我说的是实话吧，我妈说不过我，给我挂了，这怎么这样呢？他看你们相信了吧，我妈是不愿意的，对不对？我都说了，我说大家都是几十岁的，为什么要嫌弃大爷几十岁？不行，不听就挂了，就给我直接挂掉了。他说不过我。说不过我，大爷，你看我已经尽力去跟你说了，对不对？不行，我妈不同意，你不要给我刷这么多了哈，
刷这么多，我也不可能去北京的，这真的。谢谢不在乎，怎么又来个大爷啊？哪有这样的人啊？我妈说不过就给挂断了。你们说我说有没有毛病啊？大家都是几十岁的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要嫌弃人家几十岁呢？我妈真的是觉得我说的对的话扣个一，哥姐们不给我爸打电话，我跟我爸不说话的，我不跟他打电话的。谢谢BBQ大爷，谢谢BBQ大爷。怎么这么多大爷啊？我都无语了，我的天哪。老王吃定我了，不知道哎，我也不晓得，不知道。你们不要老是带节奏了啊，真的不太合适啊，对不对？我只是播抖音，这个号才播了三个多月，对不对？你们就给我找了一个老公，怎么可能嘛？这，谢谢谢谢你们给我送的礼物哈，不要给小赵送了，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大礼物了哈。唉，我是大爷杀手。问题是你们年轻的也不喜欢我，大爷有眼光，对不对？你们老是说我黑，怎么样怎么样？我有眼光，大爷有眼光，对不对？我是潜力股，知道吗？谢谢BBQ，感谢BBQ大爷，谢谢你。对不对？说不定哪天就成个大网红了。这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你们看热闹真不嫌事大。我去北京找他干啥呢？我只是来自河南一个小女孩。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你们喜欢昭昭，对，不要给昭昭送大礼物了哈，就送一颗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的妈呀，大爷给我刷这么多了，11.0万。哦，我的天呐。我的天爷啊。不要刷这么多了哈，不要刷这么多了。已经是网红了，我真的不是网红啊。我的妈呀，你看你们看抖音上面吗？几百万是不对，几千万很多，很对不对？很有比我更牛的，我这才几十万，我怎么可能是网红呢？我不是网红，我只是我没有什么概念，怎么又来个大老头子？我直播间怎么这么多老头啊？我来自河南，今年快22岁，快22，你们给昭昭点个关注哈，点个关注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大爷，我不知道，我不清楚他给我刷了，我不清楚他有没有把4个月刷给我，我也不知道，他也不讲，一问就是有钱，一问就是这小钱，那你们说让我怎么说嘛？我也不知道了呀，一问啊小钱，一问是小钱，我说大爷4个月刷了几面墙给我了啊，小钱，对不对？我美颜都关了，怎么样都做了，你们还说我这说那的，那我真的是我太冤枉了呀。妹子别听别人胡说八道，别人说的也是事实啊。大爷喜欢你是我自己的事，对啊，大爷喜欢我是他的事，我还没答应啊，我又没答应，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老是说这说那的。哎呦，我真的，你们说的，你不开美颜，我们看看，我现在没有开美颜，我现在就没有开嘛，你们不信看，我头像是个无美颜嘛，我怎么可能开了嘛，对不对？你们要想看我开美颜，哦，你开美颜我们看看，我开美颜啊，真的吗？你们想不想看我开美颜啊？就想看我正常一点的，就是那种，但是我不想靠颜值吃饭。没看美颜美丽，你们要想看我就给你们开一下美颜，我让你们看看。谢谢无怨无悔，谢谢BBQ大爷，谢谢。想看啊？想看吗？欢迎我卓雪，咱们给我前榜三点关注哈。哇，大爷粉涨3000啊，是不是？大爷粉丝都涨3000了，我的天！
又涨3000，今天就涨了3000嘞。明明靠颜值，非得靠实力。我觉得我长得也不是很好看，我对不对？我也不想靠颜值，我怕饿死。你们想看我就开一下哈。哼，就是这个样子嘛，这美颜开完就是这个样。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呢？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从来不怎么开美颜，对不对？你们也老是说我也不开美颜。我不想靠颜值吃饭，因为我怕我真的没什么颜值，这是实话嘛。你们就给小哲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，点赞就可以了。好看吗？美颜不自然，大爷都说不自然了，可能看黑的看习惯了，真的是。还是喜欢你没美颜是吗？你们大家都喜欢我没有美颜，那行，那我关掉哈。对，关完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关完就是这样了。怎么不显示无美颜啊？这我也真的没什么团队啊，我都不怎么会讲话，对不对？我会讲话吗？我觉得我不会讲话，一般大哥都不喜欢我对不对？我又不是一些娇滴滴的女孩子，一般大哥都喜欢娇滴滴的女孩子，对不对？看到没开了是吧？我美颜没无美颜显示了吗？怎么没显示啊？我这边欢迎教授哥哥啊！几万人看你抖音没几个妹子，我没什么概念，这真的是。谢谢糊弄苗场送的这什么礼物啊？我妈呀！我的礼物展馆我看广东第三名啊！我的妈呀，已经点亮十盏了，已经点亮十个了。哦，显示了吗？哦，有显示，我这边不显示啊。你们就给小二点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，点赞就可以了，不用送大礼物哈。教授哥哥吃饭了没有？教授哥哥，哎呦，老是嫌我这嫌我那的，我到底该怎么做你们才会满意吗？这真的是。绝对是团队操作，我要是没有团队怎么办？什么都是我自己想的，哪会就没有人管我？哪有什么团队不团队的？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唉，我是有团队的话，对不对？我就问了，人气票，人气这么高，人气票也没打出来一个，对不对？我的妈呀！谢谢大爷，大爷不要给我刷了，大爷，你们就给小赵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哈。我要会团队的话，我要是有团队帮我策划，我人气票早就变红了，我的反正灯牌早就是红色的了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嘛！我要是有团队，我也知道抖音上面为什么最近人气都很低啊，对不对？很多人的人气没有以前高，这是为什么呀？别听别人说，做我自己。我的妈呀！谢谢我老王，我的天哪，怎么又刷这么多？我的妈！我的天哪！我这么该怎么办呀？怎么刷这么多啊？谢谢狼送的兔子。哦，我的天哪！你们老是说这说那的，你答应了老王，我们就应了你；我不答应他，你们怎么这样哈？你们怎么老是想让我去北京去找他嘛？我去找北京去找他。哎呦！我这么小，对不对？老是去找他，万一拉我手怎么办？他万一……我不去陪他，你们怎么老是让我去陪他嘛？迷的大爷十分颠倒，我都这样还迷的他十分颠倒，那我也是没招了。
打把 PK， 我不打 PK 哈，我现在不打 PK， 你明天几万人看你，哦，你每天几万人看你真没有几个，是吗？我是大网红吗？我不是网红啊，很多人都说，哎，还有很多人说，哎，小昭放牛妹，小昭你挣个几千万几百万了已经，我什么时候挣个几千万几百万啊，对不对？那是大主播那么有实力才会挣这么多，你要好好珍惜，我哪有，发誓我绝对没有挣个几千万几百万，这实话，这真的十万都没有，我的妈，我的天哪，我卸礼物我都卸累了，真的不要刷了，怎么刷这么多啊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我的灯牌叫火焰刷哈，你们加加，因为我直播间里的人哎就很有火气很有动力，我就给大家，我就起了个火焰刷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我再给大家发个福袋哈。哎呦，不要这样讲嘛，我没有什么概念，也没有什么概念，我不好说话，我不好说话，大主播都没有这么多人看，没有，大主播还是有实力的，他每天都有这么多人，我只是最近这几天哦，最近这十天吧，最近这半个月，对不对？我又不是一直这样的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，咱们参与一下啊，你们给小昭送一颗小心点赞就可以了哈，不要送大礼物了哈。送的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了，我今天涨粉涨了10000多，哎，我这三个多月涨了50多万，三个多月涨粉涨50多万，但也不是大主播啊。我的天呐，你怎么一直送群你回家？你至少送了几十个了，至少送了很多个了。妹子你也不容易，继续加油。我来自河南，今年22岁，还没有过23岁的生日。你们要喜欢小昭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我没有什么文化，大爷给你捧场。哦，大爷撩妹是这样，是这样的吗？你喜欢我啥样的，你对不对？你说实话，你衣服你几天洗一次衣服？你家里要是没有保姆的情况下，衣服你攒一堆是洗一次，还是说每天都洗，还每天都洗啊什么之类的？美丽善良，你说实话，你那个窗上次你谢谢老本送的，希望回家，我家里衣服我自己洗，你几次洗？你一个星期洗一次还是怎么回事？你上次说他说他有痔疮。我说你隐私你不要怪我啊，我能不能说啊，能说的话你说一句。他说啊，像在直播间里说他有疮。我说哥，我说大爷你割一下，他说老了没必要了。你怎么跟他在一起，对不对？隔一天洗一次。你身体你照顾好，大爷，对不对？该割就割掉。你老是不当一回事，对不对？不是说你啊，我是。这实话嘛，为你身体好，对不对？你给我刷这么多了，给你，你老是不停，你就觉得老了就别那样，别那样，这实话。感谢大爷，谢谢不在乎，谢谢大爷。你别怕别人笑话你，都自家人，没人笑话你，真的没人笑话，对不对？你们说我说对不对？他大爷他有疮，也。他不割啊，他不割，他说老了没必要了，对不对？你说我说对不对？哥姐们是不是应该不管年龄有多大，还是生病了就要那什么，就要割掉，对不对？他不愿意，咱们扣个一，想让大爷给割掉的扣个一，哥姐们咱们强迫他让他割一下吧，对不对？我的话他不听，你们的他听不听？老是不当一回事，这样不好，对身体不好，知道吗？咱们给我钱宝三爷点点关注哈，你扣个一不是七，我扣个一，老是不当一回事，这实话吗？背景是假的，真能糊弄人是真的啊！你们老是说是假的，哎呀，我也是没招了。哎，我真的是谢谢靓女的克星送的舞龙，我的天呐，我的天呐，谢谢你们，你们给小昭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的天呐，谢谢老王，感谢老王，怎么又给我送了？
我的天哪，谢谢谢神奇哈送的啤酒，我的妈呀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你给我刷这么多，我是个潜力股啊，哥姐们，真的，你看大爷就知道我是潜力股，给我刷这么多支持小张，你们押宝押我身上没错，哥姐们，谢谢不再苦，感谢送的五龙，押我上，押宝押我上，你未来前途无量，你看大爷都说我前途无量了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对不对？吃不了亏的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我带着你们一起去上年度，什么去上抖音，咱们叱咤风云，这多好啊，这对不对？大爷给我捧场，哎呦，呵呵，我的天爷呀，给大爷一次吧，给他啥呀，啊，这样的话大爷，如果说我去找你，我能为你做三件事情，你让我为你做什么，就是带着你去，就是扮演你就是前妻，不对，扮演你就刚去世的就是老婆，还说让我给你生个孩子，还说什么，对，大爷，不对，两件事情吧，就是说我要去北京满足你两个愿望，你是想让我干什么呀？咱们先问问，想让我干什么？跟你，你们给小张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，陪我看戏啊，陪你看戏，还有一次呢，还有一次是干啥呀？跟他留个后，80岁的能留吗？不要说这话，陪我养老啊！我不能跟他在一起，他都说了陪他养老，对不对？一辈子，他意思就是我一辈子都要拴在他身边。我今年才20啷当岁，对不对？他也大爷80，身体好了能省个小100是没问题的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把我耗的油尽灯枯的，我当时现在今年20岁，20多一点，耗个20年之后，我不是40-50岁了，对不对？那我要你四合院也没什么用啊，对不对？陪你养老，我的天哪，这不行！你要如果说我去找你，你有点眼色，对不对？喝点药啊，什么光地啊，没个1-2年就到那头了，我还可以考虑一下。你这是陪你养老，你要是。再整个20年，我都40-50岁了，我要这么多钱也没用啊，这实话，对不对？我40-50岁，我50岁，我爸我妈都70-80岁了，那要这么多钱有什么用啊？对不对？没用了呀！你要有眼色，想让我过去，你现在就那啥，对不对？今天就开始，今天喝一勺药，明天喝一勺，喝着，对不对？我等我过去的时候，你蹦跶没多久就可以了，陪我养老，送你四合院，这真的假的？啊，这真的假的呀？是写我名字吗？是不是写我名字吗？这是实话吗？你谢谢糊弄苗场送的烟花，是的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好啊！问题是你能，你身体怎么样啊？主要是。好还是不好啊？那太好的话，哥姐们，这太好的话，这怎么办呢？这你们给小张点个关注哈，叶舒和新点赞，59岁，不是很老，才59啊！你才59的话。你又什么鲍鱼龙虾天天养着身体，对不对？那整个再整个50年，我说不定还没你耗的时间长呢，对不对？到时候你把我送走了，我还没把你，不能这样说，不能这样说，这实话吗？我老是讲实话，老是。欢迎爱不需要理由哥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哈，我给大家发福袋，咱们参与一下福袋，给小张也点个关注哈。给小张也点个关注，送一颗小心就可以，一人送一颗小心就可以。我上面有个礼物心愿，只需要一颗星星，咱们助力一下哈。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。我说是实话吗？
对不对？我又不是小姑娘，一头热就立马就你有钱我就跟你了，我什么事我都要想的呀，对不对？咱俩根本就不太合适，对不对？前因后果我都讲了，对不对？你要是能蹦跶这么久，我看着我又烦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整不好，你到时候你再告我一状啥的，到下边就不行。你要是现在有眼色，你就现在今天喝一勺药，明天喝一勺，等到我去找你的话，那也差不多了，也差不多了。你别到时候我啊，现在就吃鲍鱼龙虾养着身体，对不对？就是到时候比我还能整，这怎么办呢？这不行啊，这不行啊，这。小赵，我关注你了，爱你哦，谢谢谢谢。这实话啊，我没有什么文化，哥姐们，我有什么说什么，我也不会，有心里有什么就说什么，我不会去掩饰什么之类的。正好聊到这块，我就说了。对啊，他说他才59，他才59，那到时候鲍鱼龙虾又养着胃，就是养着，对不对？养着身体，那到时候，那比我先把我送走了。怎么办呢？这不行啊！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不用送大礼的话，送大礼物也都破费了。我的天呐！谢谢苗场送的兔子，感谢我王大爷，感谢我王大爷，怎么又给我送了？怎么又送这么多啊？我的妈呀！我都播了2个小时了，真的还一直给我送这么多。我的妈呀！尽量先把他送走。那人家身体好，你有什么办法？你，人家身体好，那有什么办法？你们不要这样去说我嘛！怎么这么过分呢？你们真的是。你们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一人点个赞赞。我的妈呀，现在点赞是双赞，点赞是双赞，点一个赞翻两赞，翻两倍。哥姐们，现在点赞是多少了？我看一下，现在点赞是215。哥姐们，能不能帮小赵先破个250？能不能帮我先破个250？我的妈呀，一说破个250，怎么这么多人点呢？怎么点这么快？比刚才都快。多升级，搁小孩养老。生不了了吧？应该是不是做试管婴儿啊？我不太懂啊，我又没有生过小孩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我要是跟，如果说真的跟他在一起，是不是要做试管婴儿啊？我不太懂，你们就当我胡说八道吧。我也没有结过婚，我怎么可能会懂这些呢？我也不晓得，你们不要说了，我也不可能去北京找他嘛，对不对？年龄比我大这么多，你们不要带节奏，不要老是说让我去北京找他，要去你们去嘛。对不对？老是让我去北京找的，唉，大爷给我刷了多少啊？我看我现在我音浪是多少？我现在音浪是多少啊？我的天呐！我的妈呀！58万了！我今天涨多少粉丝啊？我今天涨了58，哦，涨了10000多。我不去，我不去。大爷有空都回来看你，你不会想来广东来找我吧？这可使不得呀！你们再这样一说，觉得我跟大爷很配，那大爷别到时候，对不对？坐火车站票都过来找我了，这怎么办啊？我真的没招，到时候大爷肯定你们就带节奏，就肯定会说，哎，大爷给你刷这么多，连个面都不见，什么鬼什么鬼的，对不对？你们再说我跟大爷很配，那大爷就觉得真的很配吧？应该我也不是很老，那到时候坐火车站票来找我的话，那怎么办？老是讲着，你要给大爷留个念想。
这你留什么念想？这怎么留嘛？你们说我跟他在一起，我们俩怎么相处嘛？对不对？我跟他在一起，那老人家对不对？对于形象也不是很注意了，那什么磨牙、什么打呼的、什么之类的。那你小年轻，你肯定受不了。那大爷就管他，不会想这么多的，对不对？他不会想那么多，他开心就好。那我俩，我肯定会越来越烦的，对不对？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这怎么会配呢？我知道，因为我爷爷，对不对？老是有痰的话就直接吐出来，就有点打呼噜。你们看嘛，到时候他还打呼噜。除了打呼噜还有其他小缺陷没有啊？什么打呼噜、什么磨牙、什么什么之类的有没有啊？除了打呼还有其他的没有啊？你看那样我都烦死了，我都那样的话，哎呦我受不了的，真的受不了。习惯就好，你让我习惯就好了，这话怎么说啊？我以后跟他在一起戴个氧气面罩，真的是。还尿床，应该不会尿床吧？再怎么着也不会尿床，顶多走路外八一点，怎么会尿床呢？你要如果说再尿床的话，打呼噜不怕，就怕打着打着不打了。你怎么说话呢？你们怎么说话呢？怎么这样讲呢？你们？那我都吓死了，哎呦啊，怎么这样讲嘛？你们给小赵点个关注啊，一人点个，我看点赞是多少了，马上点赞都快250个点赞了，都快250了，我的妈呀，这么快250了，不合适啊，这不合适啊，你没结婚，知道的还不少，因为我之前照顾我太爷爷嘛，对不对？照顾我太爷爷，我就知道。老夫少妻，给大爷留个后，我怎么留嘛？你们说啊？哎呦，这怎么留嘛？这，哎呦，我好油腻啊！你们这样讲，觉得好油腻啊！这真的，哎呦，别说了嘛，这好很尴尬，这挺尴尬的。欢迎我蹦哥，这多尴尬呀！这，别说了，你们老是。说这话我都害羞了，我都能留，没事，妹子聊聊过把瘾吧。他们说让我给你留什么号，我也是无语了，我也是无语了。这谢谢糊弄苗场，咱们给他点关注哈。我的妈呀，送这么多兔子，我是属兔的。我的天呐，谢谢你，谢谢大哥，咱们给他也点关注哈。广东第三名了。我不留，我要是不留的话，我还好跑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收拾东西、家务事就跑了，卷点东西就跑了。我要是留过后，对不对？再怎么样，再不喜欢老头，也是自己的孩子，最好别说嘛，别这样讲嘛。你们越说什么给大爷留后，大爷就老是幻想，你知道吗？一开始就想来找我，后面就想怎样怎样的。老是给大爷留这么多幻想，我是做还是不做嘛？就当在抖音娱乐生活嘛，我也不会去了，对不对？那你给大爷这么多幻想，到时候我没有做成，对不对？那大爷多伤心呀！真的是啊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，咱们参一下福袋哈，咱们参与一下福袋，给小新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，你来了，我昨天没开播。昨天没开播啊，谢谢。当我遇上你哥，我哥年轻。当我遇上你哥，我被老头给霸占了。哥，你看我前榜二都是老头，终于来了个年轻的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，咱们给他点关注。这是年轻哥哥，这个不是大爷，可把我稀罕坏了，真的是。因为我榜上都是老头，你看，榜上都是老头子。你吃饭了没有？遇上哪个？我的妈呀！大爷就是不好意思说。听说越老越色啊！
真的。哎，你们看过那部电视剧没有？有没有看过那部叫什么菊豆？不对，秋菊叫什么东西？啊、哦，谢谢《当我遇上你》哥，有没有看过叫什么张艺谋导演？导演叫什么？菊豆什么豆？你看那个老头，我、哦、就有阴影。我看完那部电视剧就有阴影。你社会炎炎，逆受对老人。我的妈呀！谢谢《当我遇上你》哥，谢谢谢我年轻哥哥啊，终于。这个榜真的很好看，真的好搞笑啊！你看两头中间是个年轻的夹着一个年轻孩子，小孩，年轻男孩子。谢谢《当我遇上你》哥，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叫什么张艺谋导演那个曲豆？不对，叫什么豆？我对于老头都有阴影，就是啊、就是那部电视剧叫什么电影叫什么豆？秋菊不对，菊豆，秋豆。这哦，菊豆嘛是豆菊什么？哎，就是那个电，就是那个，你对不对？那老头我都害怕，呵呵，这实话，因为我没有接触过老头，我真呀，我不说了，你们肯定说我嫌弃大爷，对，叫菊豆，我就怕大爷，你们哈哈，不要说嘛。我都害羞了，你们，吃饭了没有？当我遇上哪个？咱们给我前榜三点点关注哈，点点关注。榜上妹子，你榜上都是大哥，年轻的都没这个实力上榜。榜二是年轻的，榜二是年轻的，我的榜二是个年轻男孩子。榜二跟榜三是老孩子，你们给小哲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点赞就可以。美女好，欢迎当我遇上你哥，你好，怎么办？我哥，老头一直跟我表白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老头靠谱，他说月老，榜一说。色能让人延年益寿啊，那我估计我又联想到了那部张艺谋导演那个菊豆。你什么意思啊大爷？你怎么这样的你？我之前别这样，谢谢礼物，喜欢小哲给小哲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大礼物。你们不要带节奏嘛，你们老是带节奏干什么嘞？你们老是带。榜一，你老头，你看美女是什么心情啊？你看美女是什么心情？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，感谢我年轻哥哥，终于有来一个年轻的人喜欢我了，真的是。你们给小哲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心点赞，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就可以了。点赞马上快250了，哥姐们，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，点赞是翻倍的，哥姐们，点一个赞翻两倍。本来就是事实，什么节奏？太阳岛哥，你太过分了！我跟老头在一起，你们老是强迫，不是说强迫吗？大爷给我刷礼物，我确实是挺开心的。但是如果说，说实话，让我跟他去过日子，我真的有点接受不了嘛。可能是，接受不太得了。你们老是讲这样话。老是带节奏，说我跟他要去找他之类的。那你们万一把大爷说上头了，那万一坐个火车站票过来怎么办？你是见还是不见呢？你们老是讲这样的话，大爷不要给我刷太多了。你刷这么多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报答你了，真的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跑了，说跑了。老头生气了，白给我上了，那我怎么跟他在一起嘛？我只是，对不对？你们给我刷礼物就怎么说？年龄这么大了，
说跑了，那我也没办法嘛，你们老是这样去捡啊。什么我跟他生孩子，什么鬼什么鬼的。哎呦，我现在就是上上不去，下下不来，你们知道吧？就把我推到老虎身上，就那种感觉。跟他在一起的话，你们说这说那，我也不会的；不在一起的话，你们说这也说这说那的。刷礼物还挑年龄，我不是，我怕就是我想就过一辈子就过长久，对不对？我跟他万一他稀罕两天怎么办啊？对不对？哎呦，你们不要老是说嘛，他说他老好色。谢谢炎黄叔送的舞龙，我的天呐，谢谢你。他说他好色，什么好色能延年益寿？那老头这么大了还这么好色，那我怎么跟他在一起嘛？老是带节奏你们，那不在一起那又怎么了嘛？放一枚小赵，喜欢小赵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给小赵送大礼物哈，不要送大礼物了，帮小赵破个250万点赞吧，哥姐们，破个250万先。嗯，你和大爷的话私下说，我就想摆在明面上说嘛，因为我一个小女孩，我对一个这么大的追求者，对不对？我肯定不知道怎么办嘛。谢谢炎黄书生的舞龙，我的天呐，这是实话，咱们给我钱宝三一点点关注，直播间里快2万加了，哥姐们，咱们点点关注，直播间里1.9万，谢谢爱不需要理由哥的跑车，谢谢，我的妈呀，送的跑车，啊，你不要带节奏，我是潜力股，哥姐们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加加我的灯牌。我给大家发个福袋哈，加加我的灯牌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我要是上到抖音现场了，对不对？咱们都是自家人，到时候我带你们去抖音现场，这多风光呀，这对不对？这多风光呀，这我是潜力股，你们押宝押我身上绝对没错，对不对？首先我为什么敢这样说？第一点，对不对？我虽然说我不会唱歌，不会才艺，但是你们没有发现吗？第一次你们可能不会关注我，第二次虽然说也不可能会关注我，但是你们是不是对我印象比较深刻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一个主播让别人都印象深刻不了的话，对不对？那首先第一步我是不是成功了？已经具备潜力股的什么了？谢谢东莞，对不对？第二点就是什么？第二点我也不知道。对，你们押宝押我身上是绝对没错的，哥姐们知道吧？对不对？我又心眼又这么多，你们老是说我心眼这么多，还有很多人说我心眼这么多，我都无语了，对不对？你要是娶了我的话，你还高兴呢？我心眼这么多，但别人套路你个啥，对不对？也套路不了你，老是说人家这说人家那，对，押宝押我上，押我上，押我上。要是你们加加我的火焰山，加加我的灯牌，再看看你们，再看看我的灯牌，我是用心做直播。为什么？你们再看看我的灯牌，我这个灯牌虽然说不是很有特别性，但是你们没发现吗？就很好记嘛。啊，火焰山是不是很好记啊？首先，对不对？具备了好几点，到时候就做个大主播。开玩笑，你们给我钱宝三点点关注哈，点点关注，不要送大礼物了，送大礼物都破费了。怎么又来两个老头啊？怎么又是两个老头啊？你们给咱们给榜上哥姐们也点点关注。全是套路，我的妈呀，我这还是套路，我这怎么会叫套路呢？那你们说什么样才不会是套路吧？老是讲我是套路，我是套路，那你们要娶了我的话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们娶个不会套路的，对不对？那到时候现在是法治社会，又不能打人，对不对？那肯定要过把嘴瘾啊，对不对？那到时候别人都得罪到祖宗了，你还那什么？你还说，对不对？你找一个温柔的或者不会没套路的，还说你怎么可以这样骂我，对不对？这怎么可能嘛？那不吃亏了？
那都回家两口子不都气坏了，那我就不一样了，对不对？那我的话，我到时候来，对不对？我都，对不？我也有好处的呀。你们老是说我有团队，我真的是没团队，我这实话，我真的发誓，我播抖音，其实我也快播一年了，老粉都知道，不相信你们可以问问老粉。我从4月份就开始播了，我都快播一年了，我那个号播完，那个号也涨了40万粉丝，播了三四个月，这个号播了，也播了3个多月，涨到了50多万，对不对？我也没有什么团队，我就是播嘛，就是播，用心播嘛。你们老是说有什么团队啊，是套路什么套路？你们还有我跟大爷聊天，你们老是说我是套路，有啥说啥嘛，对不对？难道我跟大爷说，我说大爷，我真的喜欢你啊？什么怎么样？私底下什么什么鬼什么鬼的，这也不太现实啊，对不对？我的亲，你咋才来？欢迎我，欢迎我榜一，欢迎我老王头。我的亲，你咋才来？我被这些小黑粉黑了，已经黑了2分钟了。妹子，别理那些人。我的妈呀，怎么又给我刷礼物啊？怎么又刷呀？我的天哪，我今天没吃饭，我都没力气卸了，都真的是。大爷就是喜欢看你直播，但是我老是说什么，说一些很现实的话，那你还喜欢看我直播吗？大爷又开始了，你歇会儿吧，大爷，你喝口水，你看看喝完水之后还想不想给我刷礼物，喝口水，深呼吸一下，对不对？看看还想不想？你喜欢我啥？我都很无语。你已经是大网红了，别乱说啊！我不乱说话。我不是大网红，我在你们眼里是大网红吗？是个网红吗？如果说你们觉得我是个网红的话，就扣个一；觉得我不是的话，就扣个二。因为我不太知道，我不太清楚。你喜欢榜一老头吗？你们想听我说实话吗？60万粉丝了没有啊？还没有60万，现在是58.1，今天涨了1万多，今天涨了1万多。你们说大爷给我刷礼物，你们问我开不开心？我心里我说我不开心是假的，真的是假的。激动吗？是激动。想嫁给大爷吗？是真心的，不太想。不太可能，不是不太想，是不太可能，知道吗？大爷，你收吧，你给我刷这么多，万一被你女儿知道了，很快乐，所以你说你是焦点人物，别到时候你女儿刷到我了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把我给打一顿，哎，他女儿打我怎么办？你们帮我想想招啊！你们老是让我跟大爷在一起，那你们帮我想想招，我不管。那你们帮我想想招，那他女儿万一打了我怎么办？别乱说，我喜欢你是我的事。我说假如，我说跟我粉丝说话嘛，他们老是，我虽然说我不同意，他们老说咱俩在一起，我就问他们啊，我说那如果说他女儿打我怎么办？你看他们就不说话了，打我他们也不帮我想招，你们都说不出来，对不对？打的话怎么办？你看。打的话我那什么吧，我装病吧，我嘴里面吐点就吐嘛，什么那我吐嘛，就是吐出来行不行啊？他女儿要是打我的话就那什么，你们都不会想招。他女儿要是打我，我应该是这样，我应该，如果说老头跟我在一起的话，我就把他挡在前面；如果说就我自己的话，我就那什么，我女儿已经关注你了。我的妈呀，这他很喜欢你，真的，这干了个尬。我们在讨论，他打我就那什么，我就装生病吧，我就口吐沫行不行？我就直接抽抽，我在躺在地上直接立马就抽抽，那就不敢了，只能这样了，对不对？你也不敢还手啊。
我喜欢的他也喜欢我。你怎么让你女儿知道我直播呀？我的妈呀，这怎么办？我怎么打招呼？是现在在看我直播吗？我喊什么？女儿好。女儿好，不能这样说。别这样嘛，你怎么让他也看我直播呀？我是不是打扮不太成熟啊？对不对？那他也尴尬呀，对不对？一个小女孩，她要叫小妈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你很像我老伴啊，很像你老伴啊。你女儿现在还在看我直播吗？看到你女儿看到你这样，心里咋想的呀？她也认同啊，她也喜欢我，这怎么办，哥姐们？这就干了个尬，哪有撩哥们儿还不对，还把女儿给带上的？这真的是，你要把我笑死，我就是她女儿，偶尔在看，你让她知道她爸这么油腻，这怎么办？这就难整了呀，这。我不嫁，我不嫁。哥姐们，你们，哎呦，老实说，你外孙女看不看？外孙女看不看？比我大一点，他外孙女比我大一点。你摄像头转转看看有没有其他人？没有其他人，就我自己啊。被你外孙女知道了，还说我姥爷疯了。看来你这妈当定了，我不想当小妈呀，你们不要讲这样的话。你看有一个人怎么说，对付他女儿的招都想出来了，还不想嫁过去，你真的是。我没有啊，咱们给我钱宝三点点关注哈，你们给小赵点点赞，一人点个10加20加赞，送一个小心就可以。我开心，我开心是他开心是吗？是这个样子吗？不要说这话吗？我的妈呀！我这好尴尬呀，这怎么这么尴尬啊？哎，你咋想的呀你，大爷，你心里怎么想的呀你？你怎么会喜欢一个这么小的呀你？我都很纳闷。你怎么会这样喜欢这么小的？你是什么原因啊？喜欢这么小的呀你，对不对？让你女儿过来看不尴尬吗？这我尴尬，她也尴尬，对不对？那我估计她也不敢让你女婿知道，我爸在直播间里啊公然去，这咋说呀？这没法说呀，这。我只是个小主播，我只是个小主播，我也不是什么网红啊，知道吗？我也不是什么网红，知道吧？你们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点个关注，一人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大礼物。咱们给我钱宝三一点点吧，钱宝三一点点。这榜二是谁呀？榜二、榜三是谁呀？怎么不支持查看账户啊？给我榜二点点关注，我榜二当我遇上你哥对我挺好的，真的，我一次都没谢过他，因为我私信最近封了。他支持我好多次了，咱们给他点点关注哈，给我前榜三都点一点，榜三榜五，老牛吃嫩草。大爷，吃嫩草是什么感觉？我真的不知道啊。你们都喜欢吃嫩草吗 ？PK 去吧，我不想 PK， 我早知道今天直个播吃饭了，吃个饭算了都。我现在都没力气卸榜了，谢谢土豆，谢谢土豆。大爷给我刷太多了，大爷不要给我刷这么多了哈，一直给我刷。女孩聪明，我聪明吗？我觉得我不聪明啊，我只是个小主播，怎么可能嘛？我又没有什么文化，有什么可聪明的嘛？我没有，别听别人瞎说。好好好，你们给招点关注，对，加加我的灯牌，我的灯牌叫火焰山，哥姐们。我的灯牌叫火焰山，咱们参与一下。我是来自河南一个小女孩，真的，真的是实话。
我来，你们最想问我什么问题啊？我回答你们好不好？现在直播我都播了两个多小时了，你自己开播那么高人气挺不错的，不知道啊，我也不知道，我播了三个多月这个号。你们最想问我什么问题啊？肯定是想问我为什么直播间能做到这么多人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是第一个问题？怎么说呢？我真的不知道，我也不晓得。你很优秀，非常有潜力，是吗？我是有潜力吗？我要是有潜力的话，哥姐们，你们押宝押我身上绝对没错，哥姐们，你们看大爷，押宝押我身上这多就那啥，都有眼光，到时候说不定等到明年年底，我就可以上什么年度啊什么。抖音官方啊，到时候这多好看啊，对不对？到时候咱们都是一家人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，我是个潜力股，押宝押我身上，押我身上，押我身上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。你比抖音九成女主播都优，是优秀还是什么？没有没有，我怎么可能啊？我只是在你们心目中比较优秀。哦，只是在你们心目中秀秀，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哈。咱们给送红包的也点点关注哈，给送红包的哥哥也点点，咱们给我前榜三也都点点关注，榜三点不了关注，他头像怎么老是变成白色？你情商很高，很漂亮，还漂亮，很成功，是吗？太阳岛哥，真的呀，这么夸我啊？真的押宝押我身上是绝对没错的，哥姐们知道吗？我有后台知道吗？我前两天跟我太爷爷不是给你们讲了吗？我太爷爷跟我托梦了，对不对？我太爷爷说，小昭好，你要感化小黑粉，你要是感化不了就交给我，我把好的留给你小昭啊，好的都留给你，那个感化不了的我都带走，对不对？我太爷爷都这样说了，我肯定有信心啊。我喜欢看你直播，虽然年纪大一点。嗯，你们给昭昭点一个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，点得了，谢谢90哥。你们给小昭破个250万点赞吧，破个啊！谢谢当我一上你哥，我的妈呀，你怎么给我刷这么多啊？谢谢蹦哥，哈哈，怎么给我刷这么多啊？我都播了两个多小时了，还有礼物收啊！真的，我的天呐！咱们给我榜二、前榜三都榜四、榜五都点点关注，给我当我遇上你哥，看能不能破个先破个200。欢迎爱不需要理由哥，破个2002000。唉。我要不要下播啊，哥姐们？我播不动了，我播了两个多小时了。我75岁了，喜欢看你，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喜欢啊？我是河南驻马店，河南驻马店人，你们给小二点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。太大年纪的话，看我直播我真的很荣幸啊，真的很荣幸，这是实话。你们给昭昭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小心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大礼物了哈，已经很多了。可以，又要来关注的。你，但是你头像。点不了关注，上面显得不暂不支持查看该用户信息，就是90有大有哥，就这个榜三你点不了啊，你暂不查看该用户信息，你是从火山对，不能这样，不能说其他的，你们就给小昭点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用送小昭大礼物啊，不用送小昭大礼物。我身高多高啊？我净身高165，净身高165。净身高165。哎，你们说实话，有没有喜欢？就是虽然说你们第一次不喜欢我，第二次不喜欢我，就有没有就被我感化得了的？
啊，我每天感化俩人，每天感化俩人。你们有没有就是喜欢我的？现在喜欢我的扣个一，我看有没有被我给感化的。被我感化的扣个一好不好？让我看一下有多少人。谢谢爱不需要理由，送的纸鹤。真的呀，我感化了这么多啊，这真的是真的有这么多啊。榜一是我男朋友吗？榜一啊，榜一不是我男朋友，榜一是大哥，榜一是个年轻的大哥，咱们给他点点关注哈。能不能帮我榜一先破个200？咱们给我前榜三都点点哈，都点点关注哈。你们老是说这说那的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明天还直播吗？应该播吧，应该播。我昨天就休息了，今明天应该播了。我也不是什么大主播啊，我真的没什么概念啊，是真的吗？嗯，我现在我直播，很多人都心里面想，哎，你粉丝这么多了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跟我，亲人啊，没有跟亲朋好友任何一个人说过我直播，因为我觉得也不是什么大网红，就是直个播，挣个小外快，就是聊天嘛，我就是这意思。很多人都不知道，我同学啊什么都不知道我直播。我也不是什么网红啊，这是什么网红啊？你们也不要造谣我什么营，有些营销号说我啊，我现在都有营销号了，都说我什么那个放牛卖小张啊，挣什么几百万，什么几千万，这哪有嘛？这每就是假的，每天都要解释很多遍，都是假的，没有一句话是真的。我要是挣个几百万、几百万、几千万，我妈早就炫耀了。真的，我妈我奶奶早就去炫耀了，然后我亲朋好友，我姑啊，我二大姨啊，对不对？天天要找我拍视频，说啊，这是我侄女啊，这是我女儿什么之类的，挣了多少多少钱，肯定会这样说的。嫁给大爷吧。小招不笑不好看哦，我长得是丑，我也真的是舍不得花钱去雇。怎么说呢，我直播间的人气虽然说没有像大主播一样很高啊，就是有的时候就大几千人，就一万人，好的时候10000多，什么20000加，全部是自然流量。我在抖音上面我从来没有就是挂福袋花点钱，剩下我都没花过钱，真的，这是实话。你们要不相信，你们就看我涨粉速度嘛。我今天涨了多少？58了。我今天开播之前还是56.4万，对，是这样。然后今天就是58，涨多少我也不知道了，我也不知道。关美颜，我没开美颜啊，怎么不显示啊？我没有开美颜啊。谢谢不再哭啊，怎么又来一个老头，我的天哪，啊，刚不显示，谢谢，我的天哪，啊，怎么又给我刷了，怎么又刷这么多呀，啊，他又去充值去了。你告诉我榜一，王大爷，这会儿你充值去了几趟啊？也谢不再哭，你充值刷完没有又去充了，刷完没有又去充了，别这样，你已经刷了很多了，已经刷了很多了，你这刷的对不对？那我太爷爷都想把你给那什么了，都要把你争走了。我没去充值去方便了啊啊。你这刷这么多，我说实话对不对，到时候我太爷爷打上你主意那怎么办，到时候把你给整到那头去。别刷这么多啊，真的不要刷这么多了，已经刷了很多了。你们要喜欢招招，就公屏上就给小招放牛妹小招，就送一颗小心就可以，对，就送一颗小心，点点赞就可以，对，点点关注啊，这些啊，一毛钱的呀，什么一毛钱啊，免费的呀，我喜欢你们帮我点，但是我今天已经很高了，啊，音浪已经
对于我来说不少了，真的，因为我一个月零花钱才1000多一点点嘛，真是真的。你别造谣啊，大爷怎么会尿床呢？你们这些不要造谣哈，大爷不尿床。我也想上洗手间了，我的天呐，大爷你不要上了，我的妈呀！咱们给我前榜三也点点关注，给我榜二，当我遇上你哥能不能破个2000？榜三点不了，榜三点不了关注的，咱们给我当我遇上你就我榜二哥姐们也点一点关注哈，还差100就2000了。我是河南驻马店上台县，不能再说了，我再说太透的话，到时候让榜一知道了，那他就侧着耳朵听了，到时候去我家怎么办？不行，不能说我是来自河南驻马店上台县，只能说这么多了，只能讲这么多了，到时候他万一知道的话就过来找我，过来去我家那怎么办？先给我奶奶、给我爷爷、给我爸，对，给我妈先一人送几盒礼，那怎么办？快250万点赞了是吗？你们帮稍稍点点赞，谢谢。当我遇上你哥，我的妈呀！怎么给我榜二破一个2000？谢谢谢谢。榜三点不了关注，他的头像不知道怎么一回事，你点不了啊，点不了的。咱们给我榜四冰魂一点点关注，给我榜五我卓绝点点关注，给榜六神奇点点关注，给榜八低调点点关注，榜九毛生点点关注，给榜九杨洋点点关注，给我榜十我家力哥也点点关注哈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我真于没有什么，你们看我直播嘛，我想说啥就说啥，我没有什么概念，我也不会去说一些有的没的，就是怎么说呢，我就开心就好，我也不骂人什么之类的，对不对？就可以了。你怎么这么喜欢老头啊？问题是老头喜欢我。老头喜欢我，我想上个洗手间了，想上个洗手间。你们说话不要老是讲亮话，说话注意点。我抖音我直播间里有官方人在看呢，真的，真的有官方的人在看。到时候你们说一些什么的，到时候把你们关进小黑屋了。谢谢一切接单送的纸鹤，谢谢送的纸鹤。我都播了2个多小时了，还有这么多人。我的妈妈，你们给早早点关注哈，一人收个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大礼物了哈，不要送了，不要送大礼物了哦，我已经播2个多小时了，还有这么多人呀，我只是来自一个河南一个小女孩，你们要想玩直播的话，你们每个人都可以开直播，知道吗？但是不可能，我说实话，不可能，你开直播什么经验都没有，上去就是几千人、几百人，就是一般情况下应该不会的吧。就是一定要坚持开，我都快开了一年了，对不对？我都播了快一年了，才有今天这么好个一两天几天的，对不对？我哪有像一开始我就挣多少钱多少钱？我一开始我就几千人、几百人、大几万人，这怎么可能吗？这是不可能的。你直播在哪里？我在广东，在广东。我今年过年没回家。山上还有洗手间，我不能说厕所，我说厕所太官方，说就说我低俗什么之类的，我只能说洗手间。
我没有团队，我真的没有什么团队呀，你们老是不相信我，那我有什么办法呀？你们告诉我团队的定义是什么，对不对？那就好比拿大主播来说，大主播有很多个徒弟，对不对？那有些人火，有些人不火，不一定团队都是怎么样怎么样，要大多数都要靠个人的，对不对？我虽然说我再说我也没有什么团队，我只是打个比方，知道吗？我有那个钱什么买这个买那个什么假的，我还不如，对不对，去跟我奶奶去盖房子呢。你们老是说这话说那话的，你们给昭昭点个关注啊，因为点个关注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帮昭昭完成一个心愿单。你们想问我什么我就跟你们讲，从我看你就是这件衣服。很多人就说放牛妹小昭你怎么天天就这一件衣服，我是因为我之前跟别人打很 PK 的时候，对不对，当时我又没有大哥，我又没有什么人帮我，又没有人气，一个男主播说啊，我把我打成这个样子，让我把地下就是让我在地下就是摩擦什么之类的，就是衣服就是然后就成这样了，欢迎绝不放弃哥。然后他说我就把你打成这样，你啥也不是什么之类之类的，他说你就没有人支持你，你看你穿的这样，把你打成这样有人支持你吗？就从那开始啊，我就每天穿这件衣服，我就说我穿成这样怎么了啊，你把我打成这样那又怎么了，我就不相信我起不来，就现在就好一点点了，谢谢我绝不放弃哥，就是这么一回事啊，没有其他的了，对不对？我是装的，我还是装的呀，哥，我怎么样不是装的吗？我还有人说，还有一些营销号说我什么，说我整容，我真的没整过容啊，这真的是我自己的嘛，我有什么整不整的？你看这鼻子，你看全部是真的，谢谢送的墨镜，你看。全部是真的嘛，我整什么容啊，一天天的老是这样去说。一个送一颗星星多少钱？一颗星星一毛钱，一颗星星一毛。你们要喜欢昭昭，加加我的灯牌啊，加加灯牌送个星星点赞就可以了。说我装，我装什么了呀？美颜也都关了，对不对？背景也全部是真的，还说我装？啊！我的亲，我的亲，你又来了。我被这些小黑，我被这些人已经黑了两分钟了。装穷，我真没装穷啊！还有很多人说小昭放牛妹儿，你装穷，我真的没有啊！哎呦，我确实是没有多少钱，这是实话嘛。要是有钱，早就把我奶奶的房子给盖了。我挣一点钱都寄给家里了，都寄回家里了，因为我家里需要钱，没事做真实的自己。我爸又不太争气，真的，我爸不争气。我也是一个。一步一步的去就努力嘛，对不对？我爸不争气的，我要是有团队有什么之类，我早就去带货了，带货对不对？我现在又不了解什么产品，确实很多人我私信呀、什么很多人就是找我带货，很多一堆的我都没有理过，我为什么？因为我不太懂你的产品，我也不太了解带货这个行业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我要了解透彻，我才敢带货去助农一下。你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就帮你带货，我怎么带呢？还有直播间里的哥姐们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商家什么，我真的带不了货，真的。我现在不带货，我要了解透彻，我才敢带，对不对？我要对我的粉丝啊做个保证，是不是？我都是靠我一个人的，真的，不管是什么，就算我带货什么之类的，都是全部是我一个人。我要是有团队的话，团队早就把我弄得一清二楚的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团队，我只有我一个。我直播演的真像，我又不是演员啊！我要是演员，我早就去演戏了，我还在这干什么？我还在这早就去室内直播了，对不对？我还在这户外冷的跟什么一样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。哥哥，咱们喜欢昭昭，给昭昭点个关注哈，一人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给大家挂个福袋吧，挂个福袋，咱们参与一下福袋哈。我的妈呀，说我放长线钓大鱼，我爸很争气生了我，不知道，反正，
我有钱的话就寄给家里边，我就寄给家里。我爸是不争气的，我爸都不管家的，他都不管的。你们不相信去村头打听一下，我从小你们老是说我心耳朵啊什么鬼什么鬼的，我要去努力去赚钱啊，我要想着去怎么赚钱啊。我爸又不争气，说的就是你，不知道有没有看我直播，说的就是你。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谢谢大爷。我的妈呀，我都快哭了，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，你们怎么对我这么好，比我爸对我都好，真的。不能这样说你爸，我就说他，我就说他。谢谢达哥，谢谢。谢谢我大爷，我真的感动了。之前我承认我老是爱开玩笑，跟大爷老是开玩笑，但是我没想到大爷真的对我这么好啊，真的。你比我爸对我都好啊，真是实话。我爸都没怎么管过我。我爸一点都不争气的，我的妈呀！不知道，我跟你们说实话，真的，我爸从来他一年都不会给我打一个电话。我的妈呀，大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真的，哎呦！我的天呐，大爷你不要给我送了，怎么刷这么多。不知道我爸现在有没有看我直播，他最近前两天刷到我了，我直播我从来没有跟他讲过，他就是无意间刷到我了，从来没有一年都没有跟我开过一次视频，没有给我打过一个电话，真的。然后就因为上次看到我直播了，就给我开个视频。说让你在那老是胡咧咧，就这样说我。我说我不胡咧咧，我说你管我吗？你就因为这事，可能就在他眼里我是个小网红吧，是个小网红啊，就给我打过一个视频，说就是你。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看我直播，说的就是你。我的妈呀，大爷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我的天呐，不要给小哲刷这么多了哈，就给小哲点个关注，送个小心，点赞就可以了。他要过来揍我了，为什么揍我？揍我我也不服，他又没有管过我，为什么要揍我？我没有在抽，我不抽的，我只是刚刚有点情绪控制不住了。你们给小哲点个关注哈，点个关注，因为生活小心点点赞就可以了。你们给昭昭点个关注，因为生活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我不是抽啊，我刚刚是有点控制不住了，刚刚提起我家里就控制不住了，就有点想那什么。你们又说我抽，我抽什么呀？我的天呐，老是讲这样的话。大爷喜欢你是假的，到处刷，哪可能啊？大爷是喜欢我的，大爷是喜欢我。大爷给我刷多少了？大爷现在给我刷了12.6万，榜二给我刷了1.0万，榜三给我刷了5791，你们算吗？你们算是多少？别喊大爷了，叫大哥，不能叫他叫大哥，叫大哥那什么？叫大哥的话，他老是有幻想，对不对？我如果说去北京找他叫大哥，他控制不住拉小手，你要是叫爷爷就不一样了，叫爷爷。对不对？就不一样了，他就不敢了。王大爷什么时候结婚？你们不要带节奏嘛！我一个小女孩，我跟大爷什么啊？能有啥呀？我是河南人，你们给小赵点个关注啊！河南驻马店的，我是河南人。对，营口有点低，你们给赵赵一人点个10下20下赞哈！真的，我大爷。比对我爸对我都好，这是实话，真的。你们老是说我撒谎，我真没撒谎。你看嘛，我有什么就讲什么，真的。
不要公布这些，没事，我就唠唠嗑嘛，我想说。我的天呐，谢谢大爷，谢谢大爷，别刷了，大爷，大爷别刷了，这都在这儿。别刷了，别刷了，真的别刷了，真的别刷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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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刷的我真的一点都不好意思了，这是实话。怎么还刷呢？这怎么还刷呢？可别刷了。快去领证吧！我觉得我要是假如说我跟他领证，我早就我就成个网红了，到时候民政局肯定很多人拍我们发到抖音上面，到时候一下就红了。不要跟我刷这么多了，驻马店什么县的？我是驻马店上蔡县的，上蔡县只能说这么多了，我怕到时候你们去找我，大爷去找我怎么办？大爷，你别再给我刷了，你要是再给我刷的话。什么都进我兜里了，真的。别刷了，别刷了。这个傻，你刷的对不对？我都装这里面了，大爷，你不要给我刷了。这个大不大？这个傻大不大？一颗小心都漏不了，都漏不掉的。我的妈呀！别刷了，真的别刷了。别刷了。这傻是不是很大？别刷了，别刷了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。谢谢，当我遇上你哥。咱们给我前宝三、宝五都一点点关注哈，我看看我宝二关注还差那么一点点就破2000了，差那么一点点。咱们给我宝三、宝五都点点关注，你们就给小饶送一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哈，不要送大礼物。这丫头真假，我的妈呀，我什么话都跟你们讲了，我还假呀，对不对？我连我爹的事儿都跟你们说了，我还假，这还假吗？这我的妈呀，王老头你怎么一直给我刷呀，我的天哪，哦，这是什么情况呀？大爷家里有金矿，不知道他是做什么的，反正他说他有四合院，就一直给我刷呀。他给我刷了有，自从他来我直播间里，我人气暴涨。之前我的人气只是多少几千人，这是实话。下播的时候能有个2000人，就是1000多万左右。自从大爷来到我直播间里，我粉丝一下子涨了30万左右。之前才二三十万，现在都60万了，快，都快涨了30万了，就这么短的时间内。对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你们加加我的灯牌，哥姐吧。都看中大爷四合院了。说实话，要是你们不喜欢四合院吗？对不对？我穷怕了，对不对？小的时候我妈疼我，我爸又不疼我，又不管我，对不对？我都是我爷爷、我奶奶、我妈，对不对？把我们给带大的。我从来就是穷怕了，没有多少钱。那大爷给我刷这么多，他那个四合院，别说四合院了，大爷那个大金牙我都惦记了，我都惦记着呢。没办法，没办法。你们别跟我一般见识哈，真的是实话。大爷给我刷多少米了？我看看我赢了。大爷给我刷了12.6万，今天12.6万是多少啊？12.6万，你们算吗？音浪，你们算算吗？谢谢谢谢你们给我送的小心心，这是实话吗？那如果说大爷我要去北京去找他，那大爷晚上对不对那个假牙给整下来，什么大金牙，我瞬间我就揣兜里就顺走了啊，就直接顺走。为什么？亲的呀，
在我概念里面就黄金值钱，其他的我不知道，真的，你说知道吗？大爷你小心一点，到时候你我要去找你，你要把我当成狼一样的防着，对不对？你稍微有点值钱了，我就说不定我就顺走了。真的，什么那大金牙你揣好，对不对？配一套什么量身定做的，那肯定什么的，需要时间，别到时候金牙齿给你顺走了，你要备一个铁的什么铁的铜的备在旁边，对不对？我把那个金的顺走了，你还有个备胎什么的可以搅一搅，对不对？别到时候就一副，对，到时候你只能喝口稀饭啥的了。别这样，对不对？你们可以早点关注啊，因为是我小心点赞。没办法，你们可能说小放牛妹小昭，你口才怎么这么好啊？肯定不是农村的哥姐们。我从小就养家糊口，我从小就跟着我爷爷去卖老鼠药，对不对？说话可能就快点，知道吧？什么东西？知道吧？你怎么知道是大金牙？他在直播间里吆喝的呀，我们不想知道，我们不想给他顺着，都没办法。他自己在直播间里吆喝的。吆喝的，他自己吆喝的吗？大爷刷完哪个碗睡马路？你怎么这样说呢？那大爷老有实力了，不要这样讲嘛。喜欢你的直性子妹子，我说话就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大爷，我说的是实话。你把你个大金牙，每次哦，咱俩就是我在旁边的时候，你非要让我去找你，那个大金牙，你就只好就挂在脖里。那个大金牙就是每次就是想卸下来之后，就是穿个绳挂脖里。要不然你放到那个板凳上面，我就直接给顺走了，我直接揣兜里了。我跟你说，到时候你别这样，这谁送的？这谁送的？我的妈呀！不要送了，我的大爷，不要刷这么多了。就喜欢我这样的妹子，我把你牙齿顺走，你还喜欢啊？这什么癖好啊？我的妈呀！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，这样也可以说这样的话也可以，也喜欢呀。那我真的是没招了，哥姐们，我真的是没招了呀！这咋还刷呢？这，我的天哪！大爷喜欢豆腐心的女人，但我。但是我真的很抠门啊，就算我跟你在一起了，对不对？到时候我给你买裤子，稍微买个大一号的，那个5块钱我都不舍得让你去裁缝店里去剪一下，我宁可你裤子长的，就我打个比方，我是什么样的人哈、啊、就假如我给你买一条裤子是比较有点长了，对不对？有点长了也换不了了，都穿了，都那裤腿都能踩到脚底下，我都不舍得让你去裁缝店花5块钱去剪一剪的，知道吗？我说你就踩着吧，你要不你就扁两下，我不可能会花5块钱去给你怎样怎样的，知道吗？你还喜欢我呀，真的是没办法，理解一下哥姐们，从小就习惯了，从小就抠门，知道吧？我真抠，这抠门啊。大爷使劲刷，不用刷那么多了，大爷已经刷了很多了。已经刷了很多了，这是真的。你们跟小昭一人点个关注，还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。大爷有钱，他有钱，但问题是到我口袋里我也不舍得呀，这实话。那他有钱，我跟他在一起是不是都是我的了啊？都是我的了吧？
到时候他花不了啊，只有钱他花不了，这是大爷小小心眼。你大爷，你有点狂野，有点狂野，你刷这么多，你跟我在一起，你现在还能吃什么鲍鱼龙虾的？我穷怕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吃饭两个馒头也能吃饱饭，为什么要吃什么鲍鱼龙虾？你要跟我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有钱，那咱俩都带到这个，带到下边也不能，我也不想花太多，知道吧？我就这种性格，没办法，穷怕了。知道吗？到时候你现在又吃鲍鱼龙虾，喝个小茅台，什么吃个烤鸭，这多舒服！大爷小时候也穷，对不对？跟我在一起，对不对？虽然说有钱，但我不让花呀，我只进不出，对不对？理解啊，这样也理解啊。我从小就抠搜，对，我全家人都知道我抠搜。不行不行，你现在吃的白白胖胖多好，到时候跟我在一起，饿的跟电线杆子一样，这怎么办啊？这。啊，猪哥来了，猪哥你来了，欢迎我猪哥，我有啥就说啥嘛，对不对？有什么就说啥，会过日子，将来会带娃，我真的抠门啊，就买一件衣服，就是刚刚就解释了嘛，对不对？刚刚就解释了。你们给找找点个关注哈，一个点个关注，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送大礼物了哈，就送一颗小心点赞，就加我的粉丝团吧，我加我的粉丝团，我的粉丝团叫火焰山，叫火焰山。大爷真的忘我呀，真的忘我，真的。自从他来我直播间里，我粉丝暴涨，人气也暴涨，真的。之前都是，几千人啊，几千人，高的时候10000多，这实话。大爷，我怎么报答你啊？真的是，给大爷生个儿子，花不完给儿子。我想上个洗手间了，这。肯定是你老板，我真的没撒谎呀，我全部是真人，全部是真人。谢谢送的墨镜，我直播间里从来没有像你们说什么流水啊什么之类，真的是没有，全部是真的。你们真的怎么老是不相信呢？大爷有一句话，我用钱砸你吧，大爷别。你们就给小张送一个小心点赞哈，不要收大礼物了。我今天涨了多少个关注啊？我看看，我今天涨了，大爷都涨了，我的天哪，大爷涨了4000个关注，我今天涨了多少？我今天涨了2万个，有没有？啊，哎呦，我多大了？你们看我像多大的？我十几岁就出来打工了，我十几岁就出来打工了。但是我挣的钱全部是给家里面了，真的，全部给家里面了。我的妈呀！我的天哪！大爷给我刷这么多，刷的我都想，我就有点激动，我都想上个洗手间了，这。我看有人艾特我猪哥，对，猪哥也是很支持我的一个大哥，真的是支持我的一个大哥。大爷给你刷了26个 W 了，不止的，他给我刷了应该有多少啊？你让他自己说吧，反正挺多的。我说多，你给我刷多少了，大爷？你说实话，刷了多少了？大爷至少给你刷一个月了，反正刷了蛮久了。小大爷一定要把小昭追到手，追到手的话，我俩就成网红了，真的。
我俩如果说我跟大爷在一起，我俩开个现场直播，就是结婚，肯定很多人没想过，他没想过，嗯，不少了，应该有50个 W， 应该有50 W， 有吗？音浪。哎呦，没有这么多，怎么可能？什么有380？怎么没有这么多的？我直播才播了多久啊？对不对？没有这么多。哎呦，刷了一面墙了，这是一面墙出来了吗？不知道，他不敢说啊，他不敢说。我就问他，我说你刷多少？每次都不讲，每次都不说。我说有没有一面墙？每次问他的时候就说，哎，都是小钱，小钱，小着小着，四面墙都没了。很聪明是吗？是吗？八七哥，你们给找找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心点赞就可以了，点个关注，一人送个小心心点赞就可以了。咱们给送星星的也点点哈。我弟弟上次来我直播间里给我刷了十几个小心心，还涨了几十个关注。我姨在我直播间都涨了好几百个粉丝了，不知道我全家有没有都偷看我直播啊？我爸不知道有没有看，他应该刷到我，应该有看我直播。我就怕我爸找我借钱、啊。估计得300个，真的没有哈、啊，真的没有，哪有这么多啊？没有这么多的。哎，这榜对他看不见，他看不见我的榜。我爸不给我刷礼物的话，他看不见我的榜。对，能看见特效，能看见特效。万一找我借钱怎么办？哎呦，我哪有这么多钱呢？我要是有这么多钱，我爸早就过来给我借钱了。我爸什么什么之类的，就早就借我问我借钱了。挣200万是有的，没有100万都没有，50万什么10万都不一定有啊。都没有的，10万都没有。谢谢工程哥，谢谢。我的妈呀，我都播2个多小时，还有人送我礼物啊！谢谢谢谢送的5刀，感谢大哥。我没有10万都没有。我想上洗手间，我憋不住了。我不知道我这个我上个洗手间是吊人还是上人啊，这真的是，我已经3小时没上洗手间了。你们帮我点个关注吧，哥姐们送个小心点赞。我来自河南，今年22岁，玩直播全部是我靠我一个人，就是还有靠榜上大哥们啊，就是支持我的每一位哥姐们走到现在的。我直播间里没有一个团队，也没有去怎样怎样的，这是实话，全部是我一步一步走到现在的。榜上大哥啊是支持我，我才能这样，我也没有什么之类之类的。你们给我点个关注哈，送个心点赞。我上洗手间，谢谢。当我遇上那个，
怎么还没怎么掉人啊？上洗手间都没怎么掉人呢、啊。哎，这什么情况？洗手了吗？没洗，实话。没洗手，没有洗手。妞子，你是聊天还是才艺主播啊？我是聊天主播吧。不过现在也聊不动了，我的妈呀，都播仨小时了，我都叭叭叭叭叭说仨小时了。手也不起，没事没事，不起就不起了，又不挡吃不挡喝的。谢谢笑笑，上次想跟笑笑还有一起玩游戏呢，当时没玩。谢谢，不要跟我说啊，你不要跟我说哈。你们就给小赵点个关注啊，送个小心点赞就可以了，不要给小赵送大礼物了。我已经播了三个小时了，已经播了三个小时了。欢迎 BBQ 大爷，从小妈妈就告诉我，我看你直播要认真细心，说下午要买三颗葱。欢迎 BBQ 大爷啊！你们喜欢小赵给小赵点个关注，还送个心点赞就可以了。嗯，不要给小赵送大礼物喽。我的妈呀，我看我点赞是多少了？我的天呐，我点赞是，257。257万，马上就快300万点赞了，马上就300万点赞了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厉害，这么个厉害呀！我的妈呀，这样领口也低吗？真的是，我直播间里有官方的，我直播间有官方人在，是不是？官方爸爸，我这样领口也低啊，下次我注意一点吧。还是宣扬鼓吹讨论，宣扬鼓吹讨论非理性打赏，这什么鬼？